朋友大家午安，我是我们台北文学季啊，今年度这个执行单位文学杂志社啊，所委派这边这个作副的开场杨宗翰啊。那这次文学季呢，各位我们很高兴，因为再度相遇哦。每一年的三四五月是台北文学季最也是开始也是最热闹的季节。那这个时候呢，其实今天这一场应该是我们正式对外的第一场哦，所以各位看到我们的第一事情来讲，就先以台语作为主题来做一个主打哦，请了两位哦著名作家哦，也写诗也写小说，而且呢在华语文学跟台语文学都写得非常有成绩的两位作家，吴长雄老师跟郑振中老师，我们先致以这个热烈欢迎，鼓掌，感谢感谢。对，吴老师特别从南部上来其实很不容易啊，他就特别专门把这一趟为这个讲座来做开始哦。为什么说第一场呢？因为其实各位如果看到各位手上这本手册哦，这个从前到以后，今年变得很精美的一本手册。会看到，其实在礼拜五已经有一场在这个校园所举办的活动。文学季的讲座活动一般是分两个不同系列哦，一个系列呢在校园里面针对高中的学生们哦，是不对外开放的一个讲座。那对外就是对各位我们这些市民朋友哦，喜欢文学的朋友们开放的这个讲座呢，今天是第一场。那以台语为主题，当然是我们的用心啦，总希望说对整个这个文学讨论能够更多元、更这个不限于一语，所以基本这个做法是我想一个很有。我们有个设计，那两位老师的这个背景，各位可以看手册一下，看得很清楚。各位知道他们的创作主力其实跨越不同的语言啊。我刚才特别跟两位老师讲，因为这个活动呢是针对所有的市民哦，所以可能在有些比较难懂的台语部分呢，可能两位老师稍微用这个华语再说明一下，好不好？因为我也没办法听懂全部的部分这样子哦。那这个各位不用担心，两位老师对一直非常。这个贴心会准备这个问题，但是跟各位预告一下，我们呢有提供这个提问的时间啊 ，Q&A 时间，那我们也特别制作了今年文学季的一个精美的纪念品啊，是我们一个背包，那背包非常的好看，而且是应该各位也是第一次看到，刚热腾腾刚印出来一个自登纪念品，所以各位可以在最后二十分钟的时候提一些问题，请教两位老师。那我是不是就不浪费时间，我们请两位老师帮我们做今天的主讲哦？台语小说的 Maybe Gaga， 那这四个字没有念错吧？哦，都这样，那我们就开始吧哈，谢谢。在场的有人台语拢听完全听无咯，牙齿无去，台语完全听不懂的，请举手。听淡薄啊，淡薄啊，简单听有诶。台语台语拢听无啥牙齿。赞哦！他这边所在，我想刘亮用华语来分听解说者。好，啊，咱今日要讲的就是。主题就是台语小说的眉眉角角，其实是咱一般拢袂讲眉眉角，讲眉角。啊，你来之前，我就先去食日本料理，我就问中上吼，伊讲这葱啊吼，伊讲八音，我拢叫中上。问因一个问题，讲最近日本写出史料叫做越来越有梗的台湾史。啊，这个梗这字是华语吼，就是北京的相声。相声来就是一个笑亏笑料，嘛是一种埋线，哦。我就问中上，这个梗，咱台语要怎讲？啊，咱先问在座有人会梗笑料，有人知讲在哪讲？举手。我哩，我这思这问题思考两冬，我拢找无哦，今仔日才找着。我最好，因为咱即马迄个网民啊、网军啊，拢最爱讲梗啊，尤其你有梗，大家拢最爱看。我是讲，咱要甲台语现代化，有一个重要爱有梗。啊，梗咱台语要怎翻？有人想到无？我袂使讲。你会晓？真个假？对吼，袂当解释。啊，中昼你食饭的时阵，中上，哦，我两当外即个。这问题大家分享来解释来，我跟你讲。我想，这个梗这句吼，顺从边啊，我问我想讲，我今仔来演讲，我该有客气。结果我伊讲问的时候，我就直接讲，其实梗就是美感嘛，是美感嘛。伊美感就是一种，咱讲迄个盲角，伊其实就是迄个剑内底上界内的迄个部分嘛。最锋利的部分，所以咱咧讲故事，当时爱唱一歌，人讲江湖一点怪，所以你爱去咧唱迄个怪。其实梗来讲就是迄个怪，但是你即马讲怪吼，变作市民能听无？而且咱武侠小说同款啦，了解，这样有点绝吼，一个怪。
讲啊，小严肃严肃，还是讲讲啥物无解轻松趣味。啊，所以我感觉讲用美感上好，就是讲伊美感就是讲，咱有当时啊，啊，咱咧比如讲咧装潢厝，咱咧收一寡美感，该上优劣的所在，就是讲上个精华的所在，爱甲处理一下。啊，所以咱来讲美感，所以咱若讲一寡笑歌上解。上界右路上界 sharp 上界来这个所在，其实迄就是迄个美感。有当时啊，咱咧广告时会把这个美感藏起来。对哦。哦，啊你刚开始讲的时阵，这个美感藏起来了，到过一阵仔的时阵，伊佫出现的时阵，咱想要拓剑功感讲。拓剑功，大家有听过无？伊那歌。啊，所以伊这个拓剑功，所以我咧讲伊迄个，你咧讲问这个梗吼，我就想起个就是美感。有咩噶？迄个时阵我逐工拢会听迄个五六天，大家有听过无？哦，聊天钉。哦。啊，即摆咱台湾的迄 YouTube 差不多放八地尔，八迄个运动吼。啊，你啊中国的迄个土豆王吼，有几啊百个。你敢有听到一句讲，咱人啊，伫社会行搭吼，行搭都是食一个咩噶？听食咩噶？我第一下听，有啥物讲哦？食一个咩噶？啥物是食咩噶啊？表示。是美感，应该就是讲爱去了解这个江湖的路草内底迄一寡较重要，啊，袂使行唔对的所在。对啊，就讲这就是讲咱写这个台语的小说，有的人做爱写小说的，他就一直写，伊也无抓到迄个美感，所以小说好看无？无好看。所以有时阵咱江湖一点怪，有时阵你做代志的时阵，你到一个坎站都袂过啊。这是要来找啥物美感？啊，你讲笑话的时阵，人讲笑亏老下下的时阵，就是看一寡美感啊。到这个好笑的迄个坎站的迄个时阵，你就出来，你会大家笑下下，就会老下下。所以就是讲，咱今日讲就是讲，咱写这个台语小说的时阵，有时阵是讲我写哦，西头抓到伊人伊人，重点是咱抓到美感，把这个小说安那写精彩，安那写了好，这才是这个咱们。今日要讲的主题，所以咱就是拄开始咱个头下头，拢会讲越来越有讲以后吼，大家拢今日拢听到嘛。以后就讲看，即摆做少年人拢一个流行语嘛，哦，很有梗，很有梗。咱就讲，是美感，是个美感，食这个美感，哦，这物件讲了美感。所以咱今日就是，阮今日主要要写讲四个主题。第一，咱就先来讲为什么咱要用台语来写小说，哦，小说甲小说来，来。我想，用台语来做文学的理由，讲用台语写小说的理由。哎，我才有 PowerPoint， 先，也是拍一下 PowerPoint。主要第一就是，当然是用咱母语来讲，是一种感情的理由啦吼。感情的理由就是讲，哎，咱感觉讲迄个台语的部分，迄是做感情。我想足侪人即马咧讲这个感情的部分，我就卖加讲。第二个部分就是一种认同的理由啦。我想就是讲，有的人讲啊，我讲一个语言，我唔是单单讲啊，认为这个语言水尔。这个语言本身，我咧讲的时候，我感觉我就是咧讲这个语言的人。啊，所以伊这是一种认同感。啊，就比如讲米洛斯伊是一个波兰的诗人嘛，伊就讲啊，除了母语，啊，除了母语，啊，我。好，伊讲母语你是我的祖国嘛，无然后其他是我的祖国。啊，这个米洛斯这个诗人安尼讲嘛。哦，啊，伊另外一句诗是讲，若无你的时阵，我是啥物？米洛斯捌伫个伊古兰修斯有讲到这个观念，所以伊这当然是讲，除了是一个感情的理由之外，伊嘛是一个啥？认同的理由，所以就讲，所谓的认同跟感情都有啥物无共？就是讲，认同这个物件是讲，我把这个物件退掉的时候，我就拢无去啊。就咱讲，我这个人拢空去啊。哦，就是讲，啊，你比如讲，你甲我这个人我是啊，乌中上，哦，我这个人，你甲我的心脏起起来，我可能我就飘扬啊。啊，你甲我的语言起起来，我就无落话。啊，我认捌我是一个讲台语的我。所以，迄就是一种认同。所以一般来讲，你讲用台语来做文学的理由，内底有一个这点的理由，就是讲，也是讲所有的母语文学拢有这种理由，就是讲，伊是
除了感情之外，就是这个认同意味来讲，我离开这个母语了，我就无法度成做一个写作的人。这第二是认同意义。比如讲托尔斯泰嘛是啊，托尔斯泰嘛是。我唔知你是不是大家拢读过迄个《战争与和平》。托尔斯泰当阵伫个1860年代写《战争与和平》的时候，伊是写1812前后的迄个俄罗斯啊嘛，的俄国。当阵的俄罗斯啊，迄当阵的俄国啦吼，那时候的俄国，其实因的歌仔的社会是讲啥？你哪会看《战争与和平》就知道，他的法语，他们是讲法语，他们在宫廷里面讲的是法语，贵族之间讲都法语。你去看因呢，伫个服务会啊上面因呢，你哪要表示讲你是一个格尚的人，还是讲你是一个有教养的人，你就用讲法语。但我问你，托尔斯泰写《战争与和平》，他是用法语写还是用俄语写？用俄语写，对不对？那其实他基本上他就是因为有认同。我想爱讲他是因为有认同。你哪一分听迄个托尔斯泰内底诶遐个角色，你会发现讲伊好人拢讲俄语，伊只要讲，伊只要讲法语的人拢是迄种奇奇怪怪迄种人。无就是爱钱，爱慕虚荣，啊，有迄共，有迄共抱的，迄共抱巴结啦，去巴结人家，迄共抱，哦，迄种贵族啊，为着名利不惜抛弃一切道义，迄种人拢讲法语。哦，所以当然，你去看迄个《战争与和平》的分析，作者有人去讲着这个物件，不过我迄工作主任，我迄工作主任，我一看，哎，我这作新鲜。那托尔斯泰他也不会去跟你喊口号说，我们就要讲俄语什么，但是他认同就这样，伊认同啊，我是一个俄罗斯的人，我当然我的好人，我咪讲俄罗斯的语言啦，而且伊可能也无意识嘛，更是无意识。所以哦，啊切蛋这个咧，就搁较严重，搁切蛋这个咧，我先跳过啦，咱有时间再讲。哦，所以这第二个理由就认同，我来就是迄个权利的理由，权利的理由当然就是讲。权利的理由甲多元交流的理由，即我也是做伙讲啦，就是讲基本上咱人已经有一个权利嘛，即就是讲后一下好啊，即、這个我即先过后一下，确实就是即过后一下吼。伊1996年的迄个世界语言权利宣言内底，有就讲着讲咱人有。人生而为人的话，他有这样的一个权利。那他有哪些权利呢？比如说，他有这个语族的认同权。那认同权就是说，你不能因为讲什么话就被歧视，所以他有一种认同权。他有一个使用权，你各种语言的人，你也可以使用哦，你也可以好名匿名权，你也可以用你的语言去甲你领导你家己啊你。好名，安尼，甚至讲你可以用你的语言去指称什么东西这样，哦，这是你的权利。然后就是讲，教育权，跟受教权。啊，说，伫这个世界语言权限，这是个巴塞罗那宣言，是迄个世界必会开的吼，就全世界必会开的，讲，它是一个联合国的 ，OK， 它是联合国的一个外围的组织嘛。那这个世界必会。组织伫个全世界，比如伫个1996年来讲这物，啊，当然你会讲，咱所有的人拢有这个教育加受教育，用你家己的母语做教育加受教。啊，所以用家己的母语做教育加受教，意思是啥？就是讲，唔是讲我干那去教育我家己的母语，还是讲我去接受我家己母语的教育，安尼意思，唔是安尼尔哦，是讲你要有迄个权利，用你的母语去教育你的囡仔，包括语言本身，包括数学。包括物理、化学、生物，包括科学、包括哲学、包括文学，所有一切的知识，你拢应该爱有这个权利，用你的母语去教育，嘛爱有一切，你嘛爱有你的权利，你要有你的权利是用你的母语接受所有的科学、哲学、文学、人文科学的教育，你要有这样的权利。哦，所以这就是教育跟受教权。这我想讲，因为我爸爸已经带。他们是当然是讲伊的母语代理嘛，那他们的受教权就很糟糕，因为他在接受教育的过程里面，他是一个他不熟悉的语言的教育，所以其实我看伊咧学习那种怕者啦，因为主持伊那时代因的
因就干那知影迄个台语尔，所以然后因接收到的迄有可能是，比如讲迄当阵我听伊家己咧讲，迄是个案啊，哦，他比如说他的老师可能是外省的老师的时候，也有还有乡音，哎，拢听无啦，哦，像这一种就是所谓的用你自己母语受教权的一个很具体的例子，哦，然后就是语言文化这个发展权，就是说我用我们的语言文化来写文学，哦，我可以有权利用我的语言文化来写戏剧，用我的语言文化来，啊，媒体表现权，用我的语言文化来怎么样报新闻，嗯，哦，报新闻，拍电影，啊，种，对对，啊，所以这是权利的这个理由啦，啊，权利的理由。当然，这权利的理由，我会较这两套文片，我大约我做咧，讲那会较有足侪代志爱做啦，比如讲即卖人，你像我甲顺聪咧做，可能包括。文学艺术的创作，这就是在一个媒体表现权，也是甲文化发展权内底嘛吼。啊，另外一挂专家是语言两方面的专家，比如讲，伊就去做这个文字化的部分嘛，要哪甲咱的这个母语用文字写出来。然后嘛，佫一挂专家伫个传播的环境内底咧拍拼嘛。啊，所谓传播的环境，就是讲啊，你比如讲，你即卖电视、电影啊，啊，影视的环境啊，你的字幕啊。你的字幕是要配台语的时候，你看我们现在的字幕怎么样？不及格嘛？想嘛，那今晚那主播都厉害嘛，他都看着那个华语的新闻稿，然后练台语嘛。啊，我把你唱 KTV 很厉害啊，你也是看着华语，然后唱台语歌啊，不是这样？所以这个是我们现在现状，其实是很不及格啦。那他们也够强嘞。那我们的教育环境不用讲了，我刚才讲受教跟教育跟受教权，我们连教自己的语言。的时间都没有嘛？你以前是说六个小时学华语嘛？但是你有多少时间学台语？没有嘛？所以那你这不成比例啊！更何况是你还要，如果说我要做到完全平等的那种，用你的母语来教数学的话，哦，那得跟路边讲啊嘛。所以，一代人有可能讲我说话不得行，我听无嘛。哦，这嘛是一个理由啦。OK， 啊。电脑当然是需要输出嘛，比如讲高电的输出啦，基础的输出啦，当然够政治的监督啦，比如讲国家语言发展法这一种，这一种最近就昨天的事情嘛，所以还那当然最重要在这各位，你若讲愿意来这听，我甲顺聪在讲这个问题，可能就是讲你基本上来讲已经一定基础的觉醒啦，哦，你爱觉醒讲啊这个物件，咱已经是濒临绝种的一个语言啦，哦，差不多是安尼，所以。这权利的部分，我开较侪时间来讲一下，就是讲，因为除了感情甲认同的部分，就是讲这个权利有当时啊，这是靠知识上的部分。当然，为这发展出来，就是到2001年的这个联合国的教科文组织的一个世界文化多元性的这个宣言。啊，这我就莫阁加讲啊。基本上，这就是为头拄仔我讲的这个1996年的这个巴塞隆纳语言权利宣言发展出来。甚至这个一直发展到咱即卖国家语言发展法，其实是拢架构伫这边讲，哦，拢架构伫这边讲。啊，基本上，伊较重要的所在，我甲标啊，暗示来咧，讲文化的广泛传播，也会争取正义、自由、和平，对人类进行的教育，维护人类尊严不可缺少的举措，也是一切国家关切互助的精神必须履行的神圣义务了。这就是说这不是只说我们的一个权利而已，他这个东西已经发展成这也是我们的义务，你知道吗？就是说我们身为地球的一份子的时候，我们要维护这个文明文化，我们要维护这个语言的话，我们还有一个责任在这里，哦，所以这个刚刚来说的就是说，哦，它是一个人类共同遗产的一样，哦，是文化性多样性的有利条件，哦，是用这个观念在说，所以他除了从权力这个地方，他已经进展到什么？你注意哦，他已经进展到一个资源这样的一个。哦，所以我伫遮要讲的就是讲，其实我遮无写到足清，无甲写到足白，但是他这个权力的理由，就是讲这个权力的这个理由，啊，佮这个德元佮交流的理由，就是我头拄仔伫讲这个语言德元。文化多元性的宣言，你来在讲的这个多元跟交流这个理由，其实它背后都已经隐含了一个什么东西？资源、资源，哦，就是说它是一个宝贵的东西，
它没有了，我们对这个世界文明是负有责任的。它如果没有了，那我们就失职。哦，以及安内这类观念，哦，那所以最后，最后，这样来它是一个也是的理由。所以我直接讲用台语写小说的理由无大理由啦，无大理由，是感情震动啊，宽离多元甲交流，啊，一直到这个艺术的理由。啊，这个艺术的理由，咱等一下会开较侪时间来讲。我等今仔的题目其实就是这个艺术的理由，啊，只是哦，啊，啥啦？伫徛伫艺术的观点，咱是安那要用台语来写，哦，这就是我会用今仔的时间来讲。好，等我找 SOS 郑顺聪迄个台词来搞过去。SOS 郑顺聪帮我找一下。哦，我会写这个台语小说，本来我就是开始写诗尾啊，花纹的诗，散文啊小说。开始写小说，啊，为啥物写这台语小说啊？真简单，就是我囡仔头两三岁时阵，就是开始爱甲伊讲话。啊，我甲阮太太就已经决定，就是讲要用阮的母语，阮的台语来讲。哦，当然，大家是客语也是阮自命，就是以后拢安尼做。啊，讲有先困的时阵讲故事啊。啊，有一届伊就讲，伊有一只狮啊，叫做郑兴国。我爸，你爱讲一个狮啊的故事。我好啦，我就进前就讲一个狮啊故事，讲。这只狮啊是一只石狮啊，石头就是门迄边门迄个石狮啊。迄只石狮啊，脚床会上。为什么石狮啊脚床会上？我就黑白讲，我爸爸为什么？我就因为安尼，我就开始讲一个，就是讲一个故事，就是为什么这石狮啊会脚床会上，是因为。当初是这庙要起好的时阵，迄、那个师傅去雕迄个石狮，到尾啊，脚床有一块袂记甲吐掉了，脚床上了吼，踩伫这个庙踩三四十担啊，因为脚床都上到拢困袂去。啊，伊是一个神明，啊，迄、那个拖汤的这主角叫拖汤的，这个查囡仔兄叫拖汤，就拖汤啊，斗鸡眼吼，伊就讲。啊！这拖汤伊就是也是因为神甲人有界界，你袂当下过这个界界，无你就唔对啊！啊，这只石狮实在是挡袂住啊！尾啊，迄个囡仔就趴伫顶头，伫遐耍。啊，迄个石狮就讲：囡仔，你会当甲我斗白钱者？我脚掌足钱，你当摇者，甲我摇者好无？好，囡仔就讲：好啊！甲摇落了，迄个狮就哦，够爽诶，爽一个规个天顶就到乌，该落大雨，落三点钟了就落。啊！这狮讲哦，感谢你哦，你我脚床也会上，甲叫一下吼，我足爽，我爽，我都袂遐钱，我会当好好睏。好，我就答应你啊吼，予你一个愿望，会当甲你实现，就是咱阿拉丁神灯赶快实现的愿望。迄囡仔就讲啊，伊想要去食麦当劳，因为真卡囡仔无麦当劳，伊想要去外口佚佗，啊，不过上大的愿望是啥物？伊唔知影伊爸爸是啥。我就知你会当去神明，迄个拜的是王爷。你当这个啊，白清公哦，太太尊讲，你拜托你甲问一下，讲到底这个阮老爸是啥？伊祖先有老爸，伊是甲阿妈住做伙，阿妈妈就是去外地去食头来趁钱来饲伊全家了，对吧？哦，这就是这个故事。啊，迄个时阵我这个讲这个故事的时候，讲三工，就是逐工困前讲三工了，把这個故事讲完。我一礼拜讲要一礼拜，一工就发展一点点来，把这个故事给讲完。尾啊吼，我现讲，这个囡仔顾袂歹，我就去看这个网络迄种文学奖啊，文学奖的征文。这个时阵《国语日报》迄个穆迪奖就是写迄个囡仔顾的儿童文学。吼，我看的时间剩一礼拜啊，我用三天的时间，才写了单出，就第三名，80,000块。三天的时间，吼，这个故事就是，迄个评审就讲啊，有安徒生。童话的那种哀愁感。好，自一刚开始，我囡仔就要求困之前啊讲一个拖汤的故事。这囡仔就是住伫一个镇口叫阿无川，阿无这个川的这个所在，跟阿妈住做伙，啊发生做一代志。啊，这囡仔因为吼，伊派一个乡会，这乡会认识，会甲这个亲民感会当交流，所以发生做一故事的。我感觉囡仔上少讲几上上百个故事。啊，尾啊，我就甲这个拖汤这個故事发展变做。迄、那个拖汤起人变，哦，伊就去大寺呀庙，哦，叫大寺庙庙发生一撮大个代志，神明解无我就解决。结果啊，就叫虎爷知无？就是秘伫迄个神明桌下骹迄个虎爷。啊，虎爷拜啥物你知无？拢拜迄个鸡公啊！你若去看，伊拢是拜迄个鸡，虎爷一只
环境。啊，好也是囡仔的守护神，大家去了解这个神明的。这个好也就是吼，去哦，伊咧台上做个神明，我拜托个啦，这个鬼王啊吼，哦，非三族，伊神明挡袂牢。你去人世间找一个人来甲咱斗三工的，甲这个鬼王啊甲灭掉。叫这個好也啥物唔找，找一个啥物阴神啊，阴神啊囝，就是那个要龙华囝、龙家囝的。鬼塔拉啦，鬼塔拉啦！你华裔安怎讲？黄生啊囝，黄生啊，黄家囝，不是败家子，咱想一个，我想我袂记得。是了，我阿囝，了我阿去阿霞，阿霞囝，迄个华裔有迄叫做发育不良，对，发育不良，这是囡仔屁，就是那囡仔屁，不是，这囡仔就是唔家己无啥有效的地方，啊？兔崽子的蛋，够侪。来想看卖侪哦，黄生仔囝，大家足侪人，食囝啥物足侪。这黄生仔囝来，讲要甲解救这心界危机，我就写一个台语的迄个小说，叫《拓汤鸡人囝》。啊，拓汤有两个意思，讲讲拓汤鸡啊吧，鸡啊吧就是斗鸡眼，吼、哦。啊，拓汤过去，甲汤姆拓，咱讲汤姆甲拓。拓汤了，咱就是。透过这个故事，咱去了解咱的台语的台语，了解咱的信仰，咱台湾的宗教的信仰，去思考咱即摆现代文明所遇到的代志。所以这个故事上重要就是讲，为什么遇到迄个鬼王，迄、那个鬼啊王就是阮的大树呀，大树也是就是普渡的时阵，啥物普渡？普渡的七月时啊，吼、哦，鬼门开啊，那鬼拢来咧人间食普，就是吃大餐的意思。啊，不然啊，啥物来管理？因为鬼啊出来就乌白来嘛。所以就是鬼王叫大师爷，大师爷。啊，这大师爷就是要管理这种这个妖魔鬼怪。想袂到这大师爷吼，伊较早是因为咱人认为上开刚开始是点火来发电，吼，咱点火煮菜啊发电。想袂到咱台湾引进一种物件叫核能，核能电厂吼，电厂、电厂、电厂弄的。这鬼王偷偷把这个核能的发电学过手。偷偷学过来了，变做这鬼家的众神明，无论是妈祖啦、妈祖啦，是地神公、开坛尊、开将军哦，天地爱顺吼，恁拢无伊法的。哦，这就是我为啥物写这个故事，就是讲咱神明界的危机，就是咱人类的危机。所以我就写这个故事。啊，当初是迄个国语日报的目的者，国语日报目的讲哦，我是写华语。不然要写这个小说的时候是讲，即马咱台湾的这个教育部已经有一个迄个罗马拼音加这个汉字的这个规个系统，我就去学这个系统来写我教我囡仔讲的这个故事。我当然就迄个经常是国外的人是用教的这个系统，我刚刚拢会当写什么罗马拼音上面拢会当，只要你是用你的母语来写，所以我就写这个。把这个故事写出来。啊，为啥要那写？哦，咱现在点一篇文章。伊是足简单的，我正常的想法是文章列表，你现在点一个，哦，批信，哦。伊是我感觉我的理由足简单，因为这是我生活所讲的语言。哇，用华语来写，哎，比有造句啊，哦，过来，青菜点一个，来看，我看。来过来，我就是全部拢是用华语，好来，听你讲，好来，过来，好，这就是再下来，一直下来，好，就这个，我来停。第二球，咱讲咱台语要拍棒球、拍野球，尊龙就是开大尊，第三按九路就是必死，头前开始冲。上到庙门，买到户顶去打，牵手了大迄款，吊桶结出去，两过新界的空间，后尾出开金翅，后尾出个一声就到化验室庙，砰一声，即届鬼哦阿达利，你也看白球，拢知阿达利正中红心，吊动去哦，讲一个嘴严严，你看台语是只话题。遮水的语言，你啊换做华语是安怎好，对吧？哦，咱华语游玩是会当，不过就是讲，你台湾讲这个庙的物件，你用华语叫言情标、感情标讲，哦，今天大甲妈祖圣诞，哎，这不是足奇怪，足怪异的吼。
好、哦，你下去哈。花艺游玩是足水的，不过就是讲，你也要较大条，你也要较迄个气味，真正有咱台湾的迄个气泡，咱就是爱用这个台语来写。其实这是足实，这是足实在的游玩。我讲我讲啥物有无写？反过来哈、哦，我下骹大家吼会当去，位置拢免钱的。即摆已经看到第十三篇，那有当看，啊，佫有连通佫有目标，过来吼。好，就来停。第二球，朱兰从壁石前头开始冲，一万米滑稽，这是冲到庙门，快要到门线那儿的时候，钉啊，就门线那儿。优秀手溜半扳，吊桶直出去，穿越神界的空间，尾巴冒出火花，哦，好，会出会金星啊，你台语人讲啊。转眼就到福安祠庙，砰！这次鬼王正中红心，啊，咱来看那个棒球跟阿达里啊，吼、哦，吊桶被打得七零八落。咱台语讲，譬如讲啊，脆高无脆就有，拢会打，有当种做侪当。所以我为啥物写这个台语的小说，是最重要的原因，就是我讲囡仔讲这個，我感觉是大人，我其实甲朋友拢是讲台语的，啊，其实是做基础的要求是，起码教育部咱政府也是教会有一个这个系统，咱就用这個来写。啊，头先迄个中上路讲到迄个托尔斯泰，甲迄个黑心普希金啊，其实俄罗斯、俄西啊，这个文学上好的时阵，啥物时阵？杜斯妥耶夫斯基、托尔斯泰、普希金、屠格涅夫，十九世纪时阵是俄罗斯、俄西啊文学上好的时阵。伊是用啥物写？伊本来是写法文，法文则是因的话语诗。啊，普希金伊是一个俄罗斯文的上重要，伊把法文转做俄罗斯文，伫俄罗斯文写足水的。自迄个时阵开始，俄罗斯的文也是上好的时阵，上水的时阵。所以即卖嘛是这个当这个时阵，所以今日大家不明白。因为我读足侪文学的世界观拢讲，这个文学当你起行的时候，刚在起步的时候，因为足侪物件吼，足侪所在你也未去开阔，所以这个时阵大家。包括以前为啥无法读，因为咱无一个国家的这个文字的系统，啊一个媒体。即卖咱已经这个武器，所以你的猪头啊，你的骨啊，你的啥物件拢已经传好。所以你这个时阵，无论你是几岁，你拢当开始写，用咱即卖教育部的台语文写你的文学，就亲像俄罗斯啊，十九世纪的时阵，贵族拢是讲法文，专做俄罗斯文的时阵，你就变做。普希金、托尔斯泰、屠格涅夫、啊，杜斯妥耶夫斯基，好、哦，我就讲，所以我为啥物写这个台语文，最简单一点，要甲囡仔讲故事，把这个故事用文字写出来，看你 SOS 都是安怎。对，我想，顺从拄只这段真精彩哦，用一个实际的例吼，伊讲伊这个台语啊的故事，啊，实际上这就是。我拄只讲，哎，阮今仔日要讲即个艺术的理由。啊，即、這个艺术的理由，其实拄只顺从在咧讲啊，吼，啥物拓空的啦，哦，你咧讲拓空的时阵，你伫台语即个语境，你就知影伊啥意思啦，吼。啊，伊咧讲石狮啦，哦，即个物件啦，啊，你讲啥物阿达利即，即发生伫即个台湾台语的即个语境的时阵，伊较好多伫即个美甲顶端，伊就我都知影讲，哎，伊是哈。啊！伊只跳过这个语言的这个环境的时阵，伊就变作伊，你就翻译啦，你变作是真正是个翻译啦。所以基本点来讲，就是讲啊，你台语小说伊的好处伫遮啦。我就是讲，你用台语来伫遮来写台湾这个土地的这个故事的时阵，有一个艺术的理由，伊的好处就是伫遮，就是讲我直接把这个语言发生的这个环境。啊，用台语来表达，伊当然伊就是上界有气味嘛吼。咱已经啊，无咱要来讲咱头先迄个代志。对。啊，是你是要先讲？已经会使啊。我先讲一个。你先讲最好，你先讲。我先讲一个。其实小说这个艺术，你嘛会使讲是伊是一个真专业的一个学问啦。啊。我想，拄只顺从伊是用一种足平常的技巧吼，甲大家讲。啊，我小可用一寡较有学术性的讲法啦吼，来讲这个小说这个物件。因为小说是啥物吼？咱咧讲
台语小说的美学感，其实咱是爱先为小说的美学去讲起嘛。因为你若知影讲这小说的美学的时候，你才会知影讲哦，台语你用台语来写小说，伊发生伫台语这个语境，伊好处是啥？那小这个台语的小说这件代志，其实讲起来吼，伊毋是干那一个故事嘛。我这张泡泡呢有讲哦，其实小说这个物件就是讲一个真实的作者。比如讲是我，啊，比如讲是顺聪，哦，伊透过一个温总的作者，这个温总的作者一下，我等下来讲，你大家去想，伊透过迄个代数来告诉，伊有一个温总的作者，伊把迄个故事讲出来，哦，伊把迄个故事讲出来，然后呢，伊讲的故事伊目的有一个，背后有一个温总的读者，哦，伊遐想要讲故事，有一个温总的读者听，然后这个故事经过文本，比如讲你嘛经过网络。经过纸本，你予真正的读者读到。哦，小说是安尼的这个过程。哦，这个温总的作者是，我看是可能是上帝讲的吼，因为你什么代志拢知嘛。上帝不做。类似这种的吼，你可能是哦，因为伊咧写故事的时阵，伊是用什么代志拢知影，一种温总的作者，所以伊可能是用这种过头来讲故事，所以真正的作者是。真正作者是顺聪，啊，毋过阮总的作者可能是啊，伊顺聪甲你讲，可能是啊，伊设定是佛祖，是上帝讲，还是类似安尼。所以伊迄是上帝讲讲一个故事，一个囡仔听，哦，这是先搁小说的这个设定。啊，伊文本内底是啥？伊文本内底，咱一般咧讲这个文本，哦，就是讲故事的内容。有一几个重要因素，你若讲所有咧读小说的人，就是讲你想要学写作的人，你一定爱头壳记得足清楚，第只因素你一定爱把握甲足好势。哦，上重要第一就是角色，第一就是角色。哦，咱等下来会使搁讲一寡角色的问题。哦，但伊头拄仔已经有讲一寡角色啦。哦，像黄神经啊好啦，哦，但是伊本身重要是角色，可能连石狮嘛是一个角色嘛。所以你告诉我这种作者角色，第一就是讲你有一个叙述的观点，叙事观点。那你这个叙事观点，你是站在谁的角度来讲故事嘛？你头到顺通来讲，顺通的故事，对，我头到已经讲啊，伊可能是徛伫个佛祖的观点来讲故事嘛。哦，唔过你嘛是徛伫，但是他观点是可以转移的，啊，他可以随时转移到，比如说他可以让那个女生囡仔来诶观点，你开始他发现说他那个画面都是那个女生囡仔看到的画面。甚至是那个石狮子看到的画面或怎么样，他这个叙事观点是可以转移的，他不是一成不变的。然后接下来，小说里的重要是迄个情节嘛，情节。我们一般大众会注意的都是情节，比如说情节精不精彩，起承转合，哦，生老病死，还有悲剧性、喜剧性这种，这样情节的架构。另外就是讲他所描写的场景。他的处境，比如说他的社会处境、他的文化处境、他的历史处境、他的政治处境，那这些东西很多。当然，一头都要去告诉来讲，他的处境是非常乡土的一个处境嘛，他的场景是非常乡土的一个场景嘛，一定是大庙口，无庙埕，庙人来挂，这是用做乡土的一个处境甲场景嘛。然后就是一个意境，哦，其实咱即马刷了要讲的，就是这个意境，就是讲这个语言呢。诶，环境哦，啊，然后就是一个对话。咱想要用台语，最简单的理由就是讲，因为伫咱咧乡土的生活内底，我可能台北较少。我伫咧，因为我家己伫咧南部嘛，伫南部的生活内底，迄个对话，哦，你所谓生活，伊就你当然你就是作者是台语的嘛，哦。啊，即马伫咧台北，当然你的生活内底嘛就台语，也是拍开电视的时阵嘛，哦，有当时啊，乡土剧啊是啥物啊，有啊，所以。唔管安怎，就是讲，伊伫个生活迄个内在外在的对话，对话毋是干单外在的对话哦，对话佫一种内在的对话，内在对话啥？自省嘛吼，也是讲我去表达即个世间是啥货，那个没有讲出来的话，也是一种对话，那一种描写。比如讲，我讲啊，我一行入来，哦，即间册店不止啊大间嘿。迄个我无讲出来，讲我即间这店不止啊大间，我话人啊不止啊有一种气味，哦啊，真有说文化的素养，你个感觉。我头仔讲的这形容，还是讲这描写，还是讲我今仔坐伫遮呢，不止啊紧张呢。
这种东西我都没说出来，不过在我的心肝头有这样的一种内在对话，那一般来说就是说叫做微对话，微对话这种对微对话是小说会很常见，像是叙事叙述里面那微对话。那过去的小说像黄春明那个时代，他的对话有写台语，但他的微对话不是台语，他的叙事不是台语，因为他是把台语当作是一个外表的一个东西在记录它，但是他叙事者的那个微对话，内心的对话，在那个时代还没有去用台语去记录那个微对话，就是那个叙述观点的那个叙述者的微对话。所以现在我们已经到进一步了，等你去看这个譬如说我等下买的话啊，独家顺从点的这段作精彩，也是段微对话，伊不是念最微呢，他是念那个情节的叙事，他是念他的微对话，他是念他的内在对话，他是用台语，六话有没有？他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差别。那为什么要这样做？想要不要来整？这就是用伊的意境，意境的部分，因为你有一款意境。你有一个意境的这个美感，你不用在你的想是讲得出来。比如讲，阮头拄已经讲到美感了嘛，美感嘛，阮刷了应该会使来讲一寡这种。阮做的读者就是咧讲，我一个作者咧设定的时阵，咧设定的时候，我这个故事咧讲给谁听？比如讲，顺从的阮从读者有可能是用作家。对，也阮从读者是用作家，啊，不过真实的读者有可能是恁作家。对，这讲一下。啊，所以这就是讲，你一个写小说的人，你很多初学者他不知道说他要设定隐藏读者，说他写出来故事乱七八糟。但是你如果懂得设定隐藏读者的时候，你就会写出非常精准的故事。其实有一寡闭关，是讲台语小说的美感哦，特别是就是讲有一寡小说家，你像迄拉丁美洲有一个叫做土佛。啊，有人甲问讲，你写个小说，我想哪里，想哪里特别啊嘞？啊，有啥秘密无？啊，所以，我刚前下捌听过伊捌甲伊个秘密甲我讲着，伊讲伊设定个迄个隐藏读者，就是隐藏作者跟隐藏读者是那种很奇特。比如讲，他就设定他那个故事是在一个昏黄的酒吧的一个很暗的一个角落，有一个酒女。有一个半酒的女郎讲一个故事给酒客听，可是这个你看她故事是一完全没跟你讲，可伊在讲这个故事的设定，就是这种开口，就是一个风尘女郎讲故事后，她陪着她喝酒，他们一起喝酒的这个男的酒客听，他做这样的设定就讲这个故事，但是你不知道。所以你头脑问这个问题做好诶，其实真正做优秀的小说家，伊是安那奇怪？你这篇小说甲迄篇小说奈奇怪，偏偏拢是咧讲这个故事奈，但某一种物件无同，迄是啥物件？某种气味啊，是讲某种气氛无同，迄气氛无同，迄是啥？其实就是这个温总读者无同。你讲顺从的故事是啥？头你读诶足新鲜，因为足简单嘛，你讲足惊听，迄无新鲜敢会使？一定爱做新鲜的啦，一定爱无。伊一定想尽伊所有一世人的气力，要互因做囝，看会使笑两声。所以一定是安尼的时阵，所以伊咧故事一定足新鲜。哦，所以这就是伊的迄、那个一下写出来这个美感。伊的设定顶端就一定要设定。所以你当你安尼设定的时阵，你当然你就是会去用这个语言的环境去做一种想切入去伊迄个语言的环境内底。哦，就是安尼，因为伊甲因做囝讲话就是了。我插手一下，就是讲，你有听，大家拢听过江蕙的迄个歌吼，大家拢听过。其实伊的足侪，为啥物足侪歌手拢有故事？你爱想看卖着有啥物江蕙吼？比如讲，只有后的心声，江蕙是一个，伊是一个唱歌的人。伊迄、那个可能迄、那个，你头迄顶头，阮总的作者是啥？阮总的作者就是迄个酒家女。伊要唱哦，阮总的读者是啥？伊喜欢的迄个人，也是迄个啉酒的人。啊，其实去听江蕙的歌是啥物？是咱传统的。所以厉害的艺术创作者，这就是美感。为啥物迄个明星也是艺人，歌声拢要炒新闻？
因为就是要设定一个稳重的作者，哦，讲到这个稳重的作者，啊，其实有一个实际，比如讲是周杰伦，好无？哦，周杰伦，伊稳重可能是一个做漂皮的、做在调的、在在情的一个歌手，手哦，昆凌听，对吧？昆凌就是即摆歌，也是迄、那个，伊之前叫啥？蔡依林啦，好啦，蔡依林好啦。啊，其实伊是要唱的像听，是唱哦，咱所谓咱歌名，所以这物件是小说，所有艺术拢离不一步。啊，做好，尤其是唱歌的啦。哦，你就是吼，这个所有的这个听歌的人是读下小说的加，你就是那你看伊的戏，其实你嘛加入去啦。人讲一句话嘛，大意讲看戏，看戏空，做戏空，看戏就是很笑。哦，讲对哦，其实咱这个写小说甲这个戏剧也是甲这个唱歌是同款。所以你的補充做好了，其實這不是只說小說，這是說所有的史書啊，所有的敘事，所有的敘事，你只要你的歌裡面，或者說你說的所有東西，你就會說一個故事，都差不多都是這種東西，甚至你的詩裡面也有，你的詩歌裡面也有這種結構，這種敘事結構，這是很厲害的，這是很厲害的。所以，這我呢補充就是在說，像那意境的主宰有那麼重要的艺术的理由在这里，因为他设定的隐藏作者跟着对着他的隐藏读者说话的时候，那个语境，你对因从听讲话迄种感情，迄就是台语的迄种感情哦。迄种，你比如讲我阿公已经死足久啊，啊，不过我常常拢会去想到伊安那对我讲的迄种物件，啊，迄种物件是台语的啊。哦。对啊，伊就讲上啊，你哪还久无回来？哦，你阿嬤做新聞的呢？伊講就是新聞這個，伊當然伊都冇講伊家己新聞，伊攏講你阿嬤做新聞的。哦，是啦咧。啊，迄、那個新聞，心裡的新聞哈，悶住的悶。啊，台語唔是鬱住咯，就是笑脸。我等下把這個意境吼，我甲順聰會把這個意境整理一個意境，給大家來參考。咱即摆咧講新聞，當然我寫出來叫新聞啦。啊，你若講吼，你若蝶花季来对，我看到你就心闷，因为刚见面的做法，是不是？没离婚啊，没离婚。可是你如果是在台语中，哦，我做新闻你也哈，你想从你新闻的这个人是异性的一个朋友的话，啊，你是不是就出代志啊？你怎准备要甲求婚啊嘛？是不是嘞？哦，就是啊，无就是，通常是上对下，比如讲阿公对孙啊，还有做新闻啊，顾不等啊做新闻，是笑脸嘛？你去笑脸嘛？笑脸。挂念、思念足侪个，咱艺术中，所以这就是一种理解嘛。因为当我要写一个故事时，我隐藏的读者是阿公要写囡仔孙啊，是讲孙啊要写阿公的时阵，他所传出来的内在对话，他自然就是，这是我刚才说的那个艺术的理由是非常重要的。你翻译过了，他就没有办法那么接得那么好，没有办法，那美感无法度，无法度接甲遐尼准就对了。也比如讲，你讲我讲这个新闻的这边，我讲你更唔懂啊！哦，你阿妈学咩新闻，学咩新闻史，佮伊拢唔讲伊家己新闻啊！啊，所以这种情感的东西，这么微妙的东西，你当你要过透过文学要讲的时候，你只好去找到最精准的那个东西。那在这个叙事架构里面，它最精准的东西是什么？就非常明白了嘛，就是你内在的对话，你记忆里面那种对话是什么？它就是什么？就是像嘛，我咱来讲对话，比如讲我头下到中上去食，同个情况就巴结，巴结。我爸自细汉就讲，我做代志叫巴结。我自细汉就讲，你爱讲婆，不晓得在巴结啥意思，就是爱骨力、甲拍拼、甲巴、甲拼死者。啊，我爸迄真紧就是讲，就是时大人哩教囡仔，讲你做代志就是，你做代志啊吼，莫你遐放挂挂，莫去靠去靠靠，莫你遐。浪流呢，伊做代志就较巴结，啊巴结甲骨力有同款无？都无同款哦，甲拼势有同款无？啊，脚手咩？较咩力有同款？较流力有同款？完全无同款。而且巴结这个意思，尾后我伫面册，我面册大家教我，甲中上面册，我拢有一个台语选择题，台语选择题。哦，有人就讲巴结啥意思？是，时大对时势讲。
啊，够有人够讲意思，讲这就是你着较认命，认好认命子，做代志着好啊做，啊甲爱个遐吃苦。啊，其实这是阮爸是做工个人起来，所以伊用八结这个，伊袂晓用拼死这个。就是讲你做工个人，你着勤奋拍拼，你袂晓别讲遐济，你就是讲话做着对。所以阮爸用八结这个，啊，文做你若怎做华语，这味着走去，对吧？啊，通常你个八结啥物意思？每一个人对八结的意思。我八结就是讲你受苦的时阵，拢无爱啊。哦，作吞论安尼啦，对我来讲，吞论啊，你就是对啊。我来讲，啊，这个囡仔有够巴结的，哦，对伊讲拍架安尼拢袂好，我巴结囡仔，是不是安尼？这囡仔做巴结的，甲这囡仔做骨力的意思都无同。我骨力是主动的嘛，骨力主动的是讲伊做拍拼，做勤奋。啊，这囡仔做美丽啊，做流利啊，都无同款哦。伶俐嘛。啊，这囡仔这查某囡仔做强的，有同款无？都无同款。做强你咪做平讲嘛，这叫拍巴轮。所以。咱讲咧八结，即个做心事嘛，讲感官即两字啊。哦，你比如讲诙谐，阮拄则咧讲话诙谐嘛，是啊。诙谐。诙谐嘛，咱讲即个人做诙谐，伫咧台语是负面的哦。诙谐意思就是讲华语讲别扭。哦，咱有讲这边诙谐啊吼，比如五报一条歌叫做迄个空气警报，伊讲嘛吼，讲啊日本人啊日本兵啊来炸咱台湾，啊主炸咱的教育就是讲咱是对中国甲日本。8年抗战，所以咱台湾人是，咱台湾是甲迄个日本相争，唔知影讲咱其实迄时去有日本人统治，所以吼、哦、美军会派飞行机来炸咱台湾。啊，五八就讲，这哪是阮阿公对我讲的亏害？这亏害是啥物？笑话、幽默，哦，就是讲迄个闹的害，还是笑亏？啊，你这先亏害就是用笑话，还是笑亏？不过你若讲这人做亏害是啥物意思？这人做亏害。我的意思是讲，他很搞笑，然后有点像丑角这样。那你的台语，他不是很正面的。那人讲一个人，啊，唔过你个华语也对不讲啊，你个华语讲出很诙谐的，他有点幽默感，有一种喜感。可是，在台语里面，你个讲话这样够诙谐，有点比较负面哈。他会来诙谐。这种语境无讲的，然后你转换成台语的语言，你的语感不太一样。所以我甲中小考就讲，其实写台语小说有几下足歹写的所在，就是讲第一就是你爱写动作，这是要字啊，还是要念，还是啥物，这是一个部分。不过对我来讲，写动作这是看会到的，所以较好写。上歹写是人的心理甲性格，就是个性甲情境。吼、哦，我就举一个例，比如讲华语讲别扭，后来我就是先讲别扭吼。这个人很别扭，你台语要怎讲？爱叫对吧？好过来哦，这是爱叫人会安怎？叫袂赢，袂参详是对吧？好，啊有一讲叫硬等是嘛是别扭，啊这种硬等是安怎？硬等就是这查某囡仔拢，你甲讲伊嘛无要应，嘛无要插伊，啊这种就是拢无讲话，沉默的羔羊哦，甲爱叫同款无？无同款。从华语你讲别扭，这人很别扭。台语分这种叫硬等，就是完全无讲话。我你讲个闹别扭嘛，对不？过来吼，闹别扭，他们两个在闹别扭，你来讲。来，要想到 K 阿明 ，K 哥啦 ，K 哥 ，K 这人好像做 K 哥 ，K， 哎 ，K 哥，啊过来吼 ，K 哥，这个孩子在闹别扭。对，无唔对，你张，啊张拢会动，张甲张拢会动，嘿，你台南叫，所以同款是别扭，台语、华语一个别扭，这个属于台语的无同款的情境，无同款的说，够一种就是，这個、人很别扭，是哩哩啰啰，就是啰啰嗦嗦，哦，这個、人你叫伊做代志，啊，这无爱，这无爱，这是不是别扭？这华语同款是别扭，我台语讲这個人哩哩啰啰，比如讲咱五等，你哪样讲？我讲红啊。黑风都不说话，这个孩子黑风都不说话。你有听过黑风的牙齿吗？没有，厉害，我没听过，我真的今天也第一次听。不是啊，对啊，黑风的孩子，黑风的我第一次说五顿也是五顿，五顿听过吗？听过五顿的牙齿，对吧？后来爱叫的牙齿，后来叫他看看思想，这个孩子在张啊，这这很简单，那什么那两个人怎么闹别扭 ，K 歌有听过无？其实佫有赶快的意思，啥物？这两个在闹别扭，你讲啥物？这两个人离
DCC 嘛是会动，佮有啥物？嘛毋是 DCC 毋动，闹别扭。我迄天有想着，迄我袂记啊。你啊，伫华语转做台语的时，你也去思考，即摆为啥物写台语无啦？因为常常你知影华语的词，毋知影台语安怎讲，你要去揣。伊揣这个过程当中，你敢做心情做趣味，你敢讲台语若是动词，咱敢讲台语的动词啊吼。你敢要甲你整、甲你摸、甲你卖吼，这有啥技巧？这边讲这是，这已经是。常识上，这就是大家拢知。重点是人的心理。我今日就讲一下，就是别扭。你想看别扭，赶快这个华语意思，台语可能有几啊十种。而且赶快是这個人做别扭，为无讲话，吼、哦，啊个哩哩啰啰，就是安尼意见做侪。啊，佮也是讲这個人就是，有种别扭，就是伊几啊种的形式，可以方式袂解，这是无？等下我。我想举一寡例好啊，我这泡泡就整理一寡。我头拄仔讲着迄个新闻迄个吼，因为迄张我无看，我就直接用这种较长的迄个。咱即摆吼，北京去咧讲迄个尽心尽力无？尽心尽力吼，你讲。啊？外叫外叫拢会当，伫遐是全靠无共款。外叫甲外叫拢共，无共。你比如讲，咱华语咧讲迄个尽心尽力对无？你较早台湾人安怎讲？伊讲迄啥啦，大牛无小力。伊讲迄大牛无小，伊他是形容那种状态。即摆拢是日语啦，一生欠命啦，一生悬命啦。啊，对吧？对吧？一生悬命对。啊，你若讲迄两面讨好，对，这就是一面半边的双面刃。你做，你若去，你做过做食过，还是讲去做陶醉，你定知影这個意思。做陶醉嘛，因为伊。伫个抹刀安尼抹壁抹嘞，对无？壁嘛光啊，伊个刀嘛光嘛吼，是类似安尼。啊，无有个人讲迄个蚵仔鱼两个鼻孔嘛，伊一边，那像个就讲啊，你两个鼻孔，你一个鼻孔讲一种话安尼，出一种气安尼。啊，若面面俱到，有人讲迄一面抹壁四面光嘛有嘛吼，啊，迄定是圆个条啊，圆个。好啊，即、這个上较典型的就是吼，咱华语。伫个华语是讲啊，很丑，丑极了。那个状态啊，比如说我们讲状态，就是很丑，非常丑那种状态。那你伫台语，台语咧中哦，这可能超过一百个数，你这个塞。嘿，我简单记啦，我想啊，你比如讲，咱台语内底迄种在形容迄个状态，它很奇特哦。比如讲，你一礼拜、甲两礼拜、甲三礼拜拢无讲话。对一个上歹，三姨上歹，歹，迄是歹，足歹啦。所以三姨歹上歹，哦对无？啊，第二歹是一姨歹，对。然后这生个安怎？这生个歹，哦，啊这生个歹，那无较歹个。就是啊，你两姨歹，等到变一姨歹，较好一点嘛，不要嘛。哦，然后你若像我伫咧厝里，你讲歹，讲吼，即个吼。迄囡仔出事，哦啊，三宝讲吼，迄囡仔歹，歹敢拢无拍狗闹，无拍狗闹去。我是敢袂讲拍狗，我歹甲无一地啦。歹甲无一，哎，歹敢拢无拍狗闹，拍狗闹。足完全诶。拍狗闹就是无去，但无去不见啦，嘿。哦。我迄间听人讲，迄摆甲火车无去停好济。啊，这讲屁性就是安尼。啊，其实迄个我，阮家己一个阮剧团、阮剧团吼，阮剧团。因今年一个戏就讲，你这个歹鸡鸡的迄个囡仔屁，歹鸡鸡吼，歹鸡鸡吼，诶，迄个歹鸡鸡吼，你看歹鸡鸡，啊，你讲有够歹，咱其实咱台语有一讲歹歹啊水，有听过无？有啊。哦，乌甜啊乌甜，这囡仔可能是无解水，毋过有一寡古锥的所在。其实台语要形容这人，人的迄个个性啊，迄个外表啥物，其实事足济，爱装卡人啊，有诶可能较讲话较粗鲁，迄事足济，你捡袂完。好，过来。过来，比如讲见识而为，见识而为，咱讲一时风，塞一时爬嘛，哦，塞一时爬。啊，比如讲垂头丧气，咱讲这样啊啦，一只啊，要不会搞。夹着尾巴的狗，要不会搞啊？所以你会看我头拄好讲着，讲语言本身是种主管嘛。其实这就是种很宝贵的资源在里面，因为伊这个语言在形容的时阵，伊就已经有伊对这个世界的认知伫内底啊，哦，伊永远伫咧认知内底，所以伊迄个保障在这里。比如讲，一个人咱讲怀才不遇，这知影人较少，
我才不要讲啊啦，只用用在白底上。将军跳，啊，你们知影将军跳一下，将军跳一下，你唔知对无？你知无？要抬啊！要抬，迄牛鱼啊！啊，不是牛鱼，迄个将军跳，你要抬一只牛是白底，迄个将军跳。咱讲迄抬，迄屠宰场上牛牛走啊！因为惊迄个牛袂走，你是爱白底一条啊？一条啊！啊，一条啊！阮台湾人足亏下个。讲迄个条叫将军条啊，斩法国大革命斩首台的翻译。对对对，啊，所以你若讲只用用咧，你白底一个，哦，白底迄个条啊时阵，你当然就怀才不遇嘛。即句话哪学着你知无？就是讲我伫台北拄两摆朋友，啊，恁爸较无爱乱爸装卡啦，伊就无爱来都市讲啊，对啦，恁爸伊装卡吼，伊过来做住宅，伊也来台北这种都市，就是用用啊买白底将军条，无底好顶啊，无底好记啊，因为伊是装卡啦。啊，都是是用用啊，买别个将军条。哦，这足侪足侪所在当用的。啊，这句就咱足定讲啊，你讲无话可说啦，侬讲啥？加水变下水，水变下水。这八两重应该定定有啦。啊，你若讲好仗势欺人，就阮阿祖同我讲，阮查某祖，阮老祖，阮我后壁个啊，我一讲话，声嗽高，声嗽足大，哦，声嗽足大，气很大，嘿。哦哎，无啥，迄个大大啊呐，大年第四件，大年第四件，哎，就讲意思说，哈，啊，那卖公熊仔啊，十八斤啊，这个不能，这个不能，现在不能形容女性。伊也讲迄，阮差不多确实是安尼甲我讲，所以伫迄个时代是，所以，我意思是讲吼，其实这种物件就是所谓意见啦，就是讲啊，语境为什么重要，就是说。啊，其实它是蕴含着我们去看待这个世界的，是讲咱来咱那解说，还是讲咱那边界这个世界，还是讲去留下这个世界，它就是透过这个东西啊，那我们的整个对这个世界的这个价值啊，我们的认识啊，我们的幽默感，我们的喜感啊，这个东西，其实伊是哦，伊是唱伫进来对，伊是唱伫进来对。你想较早伫农业社会，谁会用遐尼济？你注意到无？我啥会用这些？就是讲，伊较早伫这个农业社会，哦，伊接触的更，他接触的，伊接触的主要拢动物啦，尤其拢牛啦、鸡啊、鸭啊、哦、鱼啊、狗啊。所以你看，伊咧描写一个人的时阵啊，伊咧形容一个人的，包括他的处境。哦，他的心境也好，他就会用他所熟悉的这些动物，哦，来做这样的一个呈现。所以这是做心血的所在，就是讲你透过这个意境的时阵，你会进入这个意境所代表的一个世界，哦，啊，这个世界当然伫迄个时代当然是一个较接近农业的时代，不过伫今麦这个时代冇新的嘛，伊冇新的元素造出来。伊头拄讲迄个梗，迄梗啊，咱就讲美感啊。啊，我讲一点，就是讲，为什么咱台湾的，像咱讲的华语，咱讲一般讲的说国语，还是讲你讲的北京话，吼，拢会同。因为咱这个是一个人造的语言。为什么咱大部分差不多，除非你是住八九城的人，拢是尾啊较乌来，啊，这边较传落咱后一代。啊，咱所谓的北京话是普通话，咱这是一个，就是我书运动了吼，我书运动了吼，因就透过这书面吼，书面化的物件形成一个语言，甲透过这个国民的教育，哦，传到咱后一代，咱这个教育系统，所以唔是咱生成，咱生活里讲，啊，所以这个语言就是上大个，就是迄个琼瑶式国语。所以有一阵仔，咱台湾的迄个连续剧去，迄个就去中国，做笑的，大家拢风靡迄个琼瑶式国语。因为这个语言是透过学者，是这个专家去形容的一个语言，变作咱的教科书，咱家去学的。所以这物件有一个好，咱讲好歹，讲这较好较歹，有一个好就是讲，伊拢是经过科学化、学术化的整理。所以做这名较硬，伊袂用一寡较抽象的语言，不过伊个歹处就是讲，你若要对话的时阵，你这讲话就差差。啊，为什么咱台语有遮侪事？不是遮侪，因为咱生活拢伫讲啊，讲了就会结一寡物件，新的物件出来。所以为什么要写这個台语小说？佫有一个点，就是要记录咱生活中的语言。
那许光，那刚讲华语啊，你讲话面面俱到，全部都是成语啊。哦，这个八面玲珑，这些物件拢是为古早古汉文册哈古册里面去采出来了，变做咱的语言。这是这语言呢，这个语言这个系统其实甲百外当的。啊，台语这个物件是可能这时代咱唔知上少是超过这个时间，是咱生活的语言，而且一直有新的词语补出来，补出来，补出来，一直补出来，一直补出来。因为咱做者民间语讲的，所以这物件一直出来。所以我刚刚我写这台语小传，有时阵做好写为啥物？我甲阮阿嬷、阮爸是我伫电视台听着的，其实写的就好。有时阵是生活拢伫讲的物件，咱个写伫小说内面，就当作活条。华语说很生动，所以我刚刚讲写台语小说甲华语小说就差一半好就是。台语小说是一般生活的语言，不过咱伫即马在2016年这时，可能就伫个改变，因华语经过两三代的教育，已经变作咱一般做一人母语。母语伫生活当中，也是讲网络已经有新的语言。啊，台语颠倒慢慢哩流行，慢慢哩走，这是我感觉较拍算。所以我写这台语小说，有一部分就是讲，上少咱这语言能控制掉，会当落维持掉，咱物件会一直出。比如讲，好听搁袂跳针，这是台语的新词啊。古早绝对无好听搁袂跳，好听搁袂跳针，这是流行文化出来。咱希望讲，咱写这台语文学是咧流行文化，会当继续这个一直一直不错，一直不错。是啦，我想主要除了讲用台语是讲对台语这个语言是讲日常的，还是讲常用的这种长闽，用长闽语言你去描写它。除了这吼、個，我想嘛是搁会使转来到这个小说这个艺术这点来讲，就是咧讲咱嘛是爱搁来恢复这个这个语言本身，伊除了这种日常生活的这种表现，伊嘛会使艺术化。你包括讲，华语，我问你，你去看华语文学，其实即马华语文学已经足侪啊吼。你若伊啊掀开，你掀开即个华语的小说，你会发现讲，其实伊华语小说即马所表现出来，已经不是日常语言，已经不是日常语言啊，已经是一种艺术过的物件。就是讲你，我不相信，那可能话有啦，啊，毋过有足侪迄种内底叙事来讲吼，我感觉即马可能足少人照迄个华语小说诶迄种方式咧讲话啊。他的那个他已经转化过，或者说他已经变形过，就是讲伊已经为一个语言哦，已经小可变形过，变成一种艺术化，就是讲伊甲淬炼过。当然表现日常的这种活力，就是我头先讲的这物件哦，就是讲为古早时代来迄俗语、谚语所表现出来迄种活力啊，迄种台湾本土社会超近的迄种生命力的迄种物件，迄当然是有。不过另外一方面就是讲，其实即马台湾嘛有一群人是咧教即个日常的语言的即个语数，伊嘛是要互伊较技术化，让他就是说你过去来讲华语。或者说英语，任何一种语言，它都可以做一种艺术化的呈现的这种东西，你在台语里面也是可以有的，也是可以有的。也就是说，它一方面它是一些我为了奔透本土的草根的这个好处，另外一方面它一样可以艺术化，它一样可以艺术化。所以我要补充的就是讲，伊赶快的再给说，比如讲我家己伫个去年册还是前年底出版的这个。比如讲各外人，因为我家己已经写几啊本的台语小说。其实我咧行的路，就是有当时我就会去找找一种较，会使讲一种艺术化的表现。比如讲较早的时阵，我出版迄个大纲的时阵，它是一种很多元对话的一种赋格，南宫兄有点像赋格小说那种写法。迄较远啊，咱卖讲，比如讲。我最近那个歌外人，我嘛是用一种较现代文学的一种写法。我会使念一段，就是讲这个，我即摆嘛是来到这个隐藏作者家吼。其实我想文学的起头，在座某一挂人更对写作有兴趣啦吼。文学的起头啊，其实我认为文学的起头上较基础的是书信体啦。书信体啊，那个隐藏作者就是一个恋爱的男人，隐藏读者就是他爱的女人。这个是最基础的情书嘛，你所有文学都可以用情书来表现啊，就是说，我说所有文学
悲剧喜剧都可以了，就是说你可以设定你写出来所有故事都是你对着你的爱妻说的。哦，你可以训练这种能力。小三，试一下吧。试一下是，可能你较是，你是不是较来？只要我较少啊，是外口的迄个啊。我即摆就讲一个。一个较 normal 的 case，normal case 不是哦，一般小三拢是写那种外口都倒的小三呐、啊。安尼我是袂晓念啊。好啦，开始开始。不是啦，不是啦。哎、欸，这个应该先有正宫才会有小三啊，所以应该先写给正宫。哦，对对对，真的好啊，公了后宫了。这我较顺从就是安尼。这叙述出迄个调味气味无同，小宝的跟。你甲某讲话，甲小三讲话，甲小四讲话，无同款。这就是小说的迄个语言。其实我这毋是干呐，我家己的啦吼，我等下再记几个。啊，这是甲大宝讲的，甲细讲。等一下我来念，我先念。因为我头拄讲到迄个情歌的部分嘛吼，情书嘛吼，所以我先念这个情书，因为大家人对这种有种直接的感受，就是讲，你比如讲，你台语来讲，你台语。台语你莫讲，那会你的正题啊！你我都写大树爷的故事，还写乡俗的故事。你看我都用台语写出来作文稿的情批，你能不能用台语写那非常文雅的情书？如果可以的话，小三得当。如果那绝对可以，绝对是。你如果可以的话，那当然他进入一个艺术的门槛，他至少可以过第一关嘛，对不对？哦，所以这就是我伫个迄个。伫个国外的人，这本小说内底所写，你会使来，你大家会使来参考看卖安尼吼。啊，伊这个故事就是一个查甫囡仔写批给一个查甫囡仔，这个伊伫个记忆内底去回想因过去去迄、那个去一个山林佚佗，啊，这个山应该是类似啊高雄啊迄种所在嘛吼，类似迄个高雄啊迄种所在。啊！因为落雨，啊，坐三轮车，所以坐车落来，因为下雨了，没有客运车，所以他们搭着货车下来。然后他在写给他的情书里面呢，就回想这一段。这是伫我国外人的第150页哦。一直讲，就算咱拢无讲话，我嘛真像会使为你看我，也是听见一切的回忆。迄就亲像是春天飞溜的歌声，乌破甲咱规个肩胛、手甲裤脚拢澹去啊！我期待客运过来，紧来，免得你受天气的苦。不过另外一方面，我嘛私心甘愿客运的车班永远无来，安尼就会使甲咱伫遐的亲密感永远留落来。我上感动的是，我伫讲歹势，因为带你去遐。啊！你规身躯拢澹去啊！不过你并无对我讲过一句生气的话。上尾后有一台后斗大篷布的货车，为山顶的方向来，是空车。做伙等车迄阵人的其中一个，甲伊砸落来。安尼，二三十人，就亲像难民同款，欢呼。挤入去车后斗，有的坐咧，有的跍咧，有的半跍咧。咱着跍伫上车尾。伫半圆弓，亲像防空的磅礴石啊之中，看山景对山路，一路弯弯倒退，我的脚真紧就麻去啊！只要换做半跪的姿势，我知影你的脚嘛酸啊，就邀请你坐坐伫我的大腿，你并无拒绝我，肩胛头嘛点点啊贴伫我的胸口，我感觉到你的忝，甲你身躯的柔软。规天拢是你头毛的香味，我安然握你的手，伫火车的引擎声甲雨声里，感受你恬静啊伫我的怀抱中度过去。伫半圆弓，亲像防空的磅礴石啊之中，迄就是我对咱的爱情出世的基地。你看，所以我想要念这段，我就来讲，他是可以非常。台语这物件是安那，伊是会使非常的柔嫩嘛，它是可以非常柔软，伊嘛会使像迄个顺从安尼，哦，土剑功，迄种气势，迄种飞天正地啊。因为一般吼，即卖咱对台语的看，就是咧错，囡仔讲即卖比较讲台语的用。
伊甲错甲倒转的时阵，他会变台语，也是讲一款流行语。所以台语变作一款，敢若是粗俗的，也是讲很单调的时阵，他会讲语言。无论讲啊，吼，咱广告的时阵拢最爱用台语的，因为这对话是台语上强的一部分。不过我甲中上，你做的代志不是要做这，因为做这人做，我们做的是要建立现代的台文。什么是现代的台文？就是讲我甲中上拢是为这华语的现代文闹出来。在讲华语的现代文，它是有足侪物件拢会当写。其实我要证明一点，就是讲你用华语这文这文的系统去写这个状态，是写这个故事，台语悠远的啦，而且会当写到比华语搁较水亏。哦，这就是讲。我再搁记另外一个咧吼，他多是这个前胚哦，前胚哦，前胚，伊有叫做柔嫩的啊。我即马刷来迄念的是一个一半甲传奇，传奇啊，这传奇这，我先念了，我再来考大家讲他的隐藏作者是谁，那隐藏读者是谁哦？可能你因为我想今仔个大家讯息有一个足关键的地方在这里。因为伊这是小说的一个足重要的面角。伊这个故事，我先讲一下背景，因为这篇足长的，这篇是我2008年得到这个台湾文学奖的这个台语经典小说经典奖，就是这篇。啊，这篇其实是咧写一个足上早这个1636年荷兰的人哦，带部队去甲这个小琉球的这个族群叫做南美。小琉球顶边有一个族群哦，就原住民的族群，叫南美，这个族群灭掉，它完全灭掉，这个是有历史记录的，是总共1000多个人的这样的一个村落把它灭掉。啊，所以我用那个小说来写这个故事，啊，用四个人的角度，就是从四个人的那个叙述观点、讲话的角度来讲这个故事，这是其中的第一个人的第一段，哦，第一个人的第一段。那这个人是这个人，就是故事内底有一对查甫囡仔甲查某囡仔，因咧相恋啊。诶，这个男的就是这个人，哦，这个人，这个查甫囡仔的开口。你讲是这个开口，毋过隐藏作者不是伊啊。我是男的，金色岛屿之主，我的名叫做大班甲。男的话念做大班甲，本地的意思是。海洋人的勇者，我是男的。我的爸爸讲，较早伫一个单位落雨的时天，阮的祖先啊，因坐竹排啊，为海的南边来。阮爱唱歌，阮爱跳舞，阮爱讲故。阮的歌声、舞步，甲阮的故，拢记伫金色椰子树的长长的树苗啊里。海风吹过的时，因的洗刷，哪唱哪讲。阮的祖先讲。留伫金色绿岛椰子树的一切拢未消失去，至少伫老翁伊发礼，互因掠伫进前，伊嘛是安尼甲我讲的。迄是伫因红门第一摆来攻打阮的前一年，红门就是荷兰的人嘛。南风吹过山芋搭顶高高的树顶，我经过老翁伊发礼的厝，伊特别用伊摇匀的手帕，甲我的手拉条条。各人敢那咧交代啥物口气，甲我讲哦，因亲像早就知影啥物，真实的。隔日因红门就来啊，南面的人互因害死一半，有一挂人躲起来，阁有一挂人亲像别个同款互掠去。我是南面，我知影。老翁伊别个讲的无唔对，这是祖先留落来传说，有红门就消灭了了。敢那留伫金色椰子树的一切。未消失去，所以即马，我要把这一切交代予山溪的椰子树。我相信，总是有一日，有人会使听到我的歌，就算是足久足久的以后，也无要紧。这是一种，哦，这种贵口就是讲，较属一种传奇，一种哦古早足古早的故事啊，足古早的贵口。啊，问题就是讲，伊平常。他的隐藏读者是谁？告人想出来。可能你无看鬼片，你无一定想出来，因为伊的死啊，南美这个囡仔就已经死啊啦。啊，不过伊讲话是讲互谁听？
讲给任何一个读者，上，伊是讲给亚基球听的，所以这个故事是亚基球讲的。哇，这是我设定，这是我设定，所以我的隐藏作者是椰子树。哦，是哦。你看谁帮我写的？对，我的隐藏读者就是椰子树。嗯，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奥秘的事情。就是说，当你设定你是用那个亚基球的广告词的时候，你会讲做心情。对啊，那我想到了。以后我跟变数讲话。这就是一种，这就是我咧讲的一种，你咧写小说的时候，美感啦。这感觉较好，就是讲任何艺术小说都予你入去一个情境。哦，你那是故事迄个人对迄个人讲话，哎，怀疑讲投射。我说啊，故所谓小说艺术啊，是迄个娱乐啊，做娱乐啊，是讲唱歌，其实伊伫咧强化，伊伫拍这个强化这个元素，予你入去这个情境内面。哦，所以我感觉这就是迄、那个。这艺术小说，让人做袂，让人做笑一个原因，好不啦？嘿，我个人一半是我家己的，是。咱台语有一个足重要的小说家，叫做陈雷，不是唱歌的陈雷，是真正是陈雷医师，哦，陈雷医师是台南人，啊，伊即摆住伫加拿大，啊，现在住在加拿大。那他的小说非常非常好，你如果说你对伊的迄、那个，你对写台语有兴趣，你当然你。你爱找你即卖迄个边后一台湾的店，有单位的小说，较硬买无？真正单位，咱台语小说爱看第一就靠边顶，佮徐炳丁吼、萧煌奇。第二就是单位作品迄个叫啥物？迄、那个其实拢会同啊，雄树波相识补记雄树波。啊，第三就是中上的，你就先看这三个就好。为上早日本时代一直到战后，一直到即卖现代。先看这三个人的作品，好过来。这个单位伊的啥物件，迄开口就是迄、那个，就是即马七八十岁一演的这个老台湾人咧讲的台语。所以你若要去了解这个即马七八十岁的人，迄、那个所保留落来迄种搁水搁硬的台语，去来台语小说，搁哇哇。啊！伊即摆咧写即个《鬼神阿嬷》吼，我想要记即个，就是因为吼，伊台语伊写到足传神的时阵，伊会去甲一挂地方的腔口保留落。啊啊啊！对对对。伊一写就是《鬼神》，《鬼神》官僚一个腔，你知无？《鬼神》官僚吼，有一个腔。伊，比如讲车头，伊就讲车头。来，炒青菜，来。叉青菜，叉青菜，伊讲啥物？沙青菜。沙青菜。迄、那个吃被吃拢变 S 的音嘛？哎，规人甲官标拢是这个 Q。所以我就甲伊这段吼，我点一段来读啦吼。阮规人阿嬷甲阮老爸烧香，无做人无性无地，不是一个面笑嘻嘻，有诶一句聊聊讲，轻声细碎，毋捌看伊大将受气过。不过伊讲话有一个真新鲜的腔口。阮阿爸讲，敢若贵人遐才有，别位无人即款讲法。阮去找阮阿嬷，上爱甲伊创治。挑工阿问阿嬷，阮带你去车头好无？伊就讲，恁带我去车头要送啥？喙齿漏风阁光子。阮就甲笑，互伊讲，阮带你去车头看火车。伊就讲，你唔通甲阿嬷笑，互阮笑袂爽。哦，这有无？伊，你看，这两段尔嘞。啊，你看迄有真无？哦，足真吼，啊，佫足新鲜。后壁这段我感觉用北京语我嘛唔知影写，这段足简单嘞。伊讲阿嬷上熬煮食，阮是餐桌人做诶，炊粿。生鸡啊，拍笋啊，歌伊拢会晓。特别伊做个糕点粿、炒啊粿上解好食。毋过伊爱做，毋爱食，做好就分互人去。即段你看个足简单着无？你用北京话写看嘛？因为你讲人遐炒啊粿有话无了？你都毋知要安怎写？对，就是讲你要写台语写，佫有一个是腔口。因为我甲中上个腔口无同款，伊拢爱叫，我讲爱叫。我是较偏迄、那个江州腔，
啊，你是迄个第八条啦，你迄中部会轻较软，较软，无共款，就是每一个所在。所以写台语，佮你研究，无论是你学科台语，也是讲写台语，有一个物件是上好用的，腔口的问题。你若腔口啊吼，你写台语无人可能，你读会呾做好笑。你若用戏剧，也是迄电视台。哦，迄腔口真正咱台湾就是无一个台语电视台啊。你有一个叫所有人来，即鹿港人来来叫一个吼，来来想看卖着，宜兰人。好，伊咱人一个过来，伊咱人一个过来，好，台北个即个大张店吼，东湾乡一个来，好，过来是迄、那个，过来是鹿港来一个，好，啊，过来是桂林来一个，个安镇、永靖、永靖来一个，好，过来是高，啥物四上诶，我叫是高雄，大家来讲一个物件，诶，腔口你感觉这是无共款诶语言加注意，比如讲宜兰人吼，啥物宜兰台拢知嘛，飞龙队，啊，有一届啊吼。我去开访问的时候，讲啊，丹顶南的时阵，伊丹顶啊，车顶南的时阵，做伊人个顶的时阵，拢无拄着风台，伊好卡吹，好卡吹是啥物？是好卡撑，伊讲卡吹，人讲卡撑，啊，意思就好，就是坐迄个椅啊，人讲坐坐椅啊，坐了袂歹，伊讲啥物卡吹，卡撑，哦，啊，你啊去。家庭啊，车顶高用迄、那个家庭啊，啥物啊，袂买用打打打，你要打，你要打，你要打，啊，规定袂人讲，啊，都港腔，迄种海口腔，台西啦，哦，台西的腔更加趣味，哦，所以啊，永靖啊，永，迄、那个永靖永靖啊，吼，哦，迄、那个定心迄个所在，永靖鸡鸡鸭饼、奶奶饼饼，即种物件，所以咱台语有一个写台语，有一个做，你若要写这物件，有一个物件一定啊，你一定会写到，就是腔口的问题，你腔口会用写做一小说。所以单对伊就是甲你写出来，过来。哦，佮刷咧就是，其实除了腔口以外，伊嘛使描写种动作的情景啦。拄只其实拄只顺聪已经讲一趴足水的吼、哦，就是迄、那个大树叶这個部分。啊，我嘛讲一趴一段啦，我嘛讲一段就是描写动作的。啊，即、這个描写动作的场面啦吼，即、哦這个场面我嘛是放伫个国外人内底。伊这段就是。我咧描写迄个环啊宋江，就是宋江兵，有一种叫环啊宋江。哦，我咧描写迄个环啊宋江的迄种场面。哦，就是伊迄是种兵部的兵部作发展出来的一种宋江兵。哦，伊甲过去迄种宋江兵无共，啊是啥物型？哦，我念互大家听。啊，声低咚咚咚的鼓声响，是我已经熟悉的杂招甲力量。不过即回鼓声内面。敢若佫有悲壮的命运的声声，伊庙埕潘水啊，夜骑带领是一支经过山脚久长反抗历史的队伍，为旧爱到日本时代战狼搏动的气力拢伫内底。伊请旗的姿势是遐尔啊威严飘飘，迄支宋江旗伫手里，规个盾点拢亲像咧喊声，大武山的山影之中。三十六爱丁团的环啊宋江，定型伫潘水后的姿势，甲阿声弟有时清朗，有时低沉的鼓声里换色，定来定外，除了鼓声甲因的喊声、脚步声、手拎武器、舞出的风声，竟然无其他的动静，众人拢敬佩啊！伫参加美甲踢脚跳的脚步人。敢若即个庙埕已经成做因拍打的山拿拉场，敢若即个庙埕已经成做因拍打的山拿拉场。因道道搬做一个圆，关刀、双剑、双宝、长枪、盾牌，敢若逐项武器拢合做伙，成做共一项武器，共一支木，共一支矛，要射对正中心的目标，这是惊人的力量。无人会使超我啦，我安尼想。上尾的一声鼓声拍出来时，众人才为禁区内面偷放出来，呼啊声甲叫好的喊声，盖过规个行道。这就是讲啊，咱即马其实会使用台语来描写规个场面，而且伊这种描写甲华语会使描写的幅度，已经不相上下。接卡条嘛，唔知，不过你会用想讲，迄个因有一挂僻话，就是术语啦。因迄个宋江亭有一挂，咱较唔知。不过你也用华语来写出来，迄、那个味道走起来，也写袂准。啊，
过来就是讲啊吼，台语文学佫有一点就是讲，其实台语用念，因为伊即马甲迄个声较活，较活，所以就是你有法度甲念出来，读做有声册也是有声的迄个网，就是录音录音嘛，放伫网络。其实这对台语文学的推散，正赞。而且吼，你华语的文学，你演讲的时阵，做哈你去拢读，做哈你去念的念朗读，差不多所有的你讲台语的这个文学的流面内面，一定会来读。为什么？台语的一个声调有八调，八调念起来就无办法。比如讲啥物，而且佫有一寡腔口的问题啊。比如讲，阿声伫咚咚咚的高声响啊，我佮念就无共款。有除了腔口，佫有肺口。肺口就是无共款的人讲出来无共款，就用上讲的到嘛，是我熟悉节奏感。有人讲六调，有人讲六调。过即回歌声内面，敢若阁非常平稳的声色。伫庙埕拍水啊，举旗，带领的是一支经过山骹九长反抗历史的战队。按周，即个按周来到日本时代正隆暴暴动的血力拢伫内底，而且伊的姿势是遐尔威严飘撇，威严飘撇。伊的送讲恁看，即腔口就无，肺口就无共款。所以这就是台语文学家。华语，因为咱华语文学自细个训练出来拢是同一步啦。啊，台语腔口无共款，无共款，查甫无共款的，啥物个性别啥物连起来都无共款来。对，所以我咧讲的就是讲，其实它有一种活力啦。我咧讲的是讲，这嘛是讲，我家己咧，因为我早期我嘛是写华语的小说，写两本长篇两三本了。啊，爽了！再来下一句，我的感觉是安尼，因为我感觉伊迄、那个，他有一种生动性。啊，我打开去下一句吼，我嘛袂有，我唔知影讲伊有这种这么好的物件。对，无唔对，其实你也无入，你唔知影讲其实足济。我一开始吼，我一开始写，因为我写小说足紧嘛，我上早迄财产上两公举啦，古董酒吧，我写足紧。对。结果我开始家己来写台语之后，我变做玩样，爱点二。唔过学一段时间了，我发现感觉哇，伊有足水个所在，就是讲，你比如讲这种物件，当你开始写时，你会感觉讲足霸气，很爆竹啊！你自己写的，你会觉得很哇，怎么会那么好？就是你看点新的代表，发现新大陆。你无写，你唔知讲哦，这你第一就是爱学这个罗马，咱到上会长进来讲，安怎写台语个小说。我先来讲，就是讲，第一，你一定爱学迄个罗马语加迄个台语的。即摆有教育部加迄个教会，我感觉拢会当你学一套咯。你一铺啊吼，你甲学甲打落去，吼，你无管啥物拢会，不管啥物拢会当。你就是爱学罗马语，就是罗马拼音加迄、那个。我是学教育部迄个正，迄个字。啊，你变哪学？其实足简单嘞，甲家己教。你即摆大家拢有面册，你面册点入拍台语。两个字，有几百个社团。你拍台语这两字，足侪社团。啊，即摆大部分拢是用，你只要这個社团一定是用正字甲罗马拼音，伊袂去其他较少。你著一工后读一点点啊，一点点啊。我拄开始嘛拢读无，拢这啥物，这些画符啊，这啥物看无。尾啊，你一工读，讲哦，原来台语会当安尼讲，有人安尼讨论，哦，干嘛？我拢讲干嘛笔，有人讲头巴肚。我讲啥物？臭棋啊！我讲杀文，有人讲啥物？地库。这种物件你入去了，你发现讲你逐天拢在看这个社团，因为你感觉讲台语的世界，就是你自细汉学的，是一个扩大的世界。你有一点仔学，一点仔学。拄开始会晓读迄罗马拼音，因为咱学的是波普摩的注音符号，咱学罗马拼音过来学正音。正音了，看别人写迄个文章了，你家己来写。一次就写一个短句，那写死同款，一条写，到一个坎站，你会当写罗马拼音。听到了吼，比如讲英乐组啊，是英乐组，我落来就 I O N G L O K T S T S T S O 吼，我落会当随拼出来了，你落当写这台语的小字。拄开始你会当先写华语，好，你先写国语，那华语，然后你把它翻译成台语。就开始在做这个代志，那翻过来了，你话讲这个美感有够侪。翻过来了，你会当甲到一个坎站的时候，你会当甲华语，当去边啊，放去边啊，又从那写台语文。
啊，佫有一步就是甲教了，大家教就是讲，你要开始做是会当做迄个幼教、足智教。你当甲你老爸、老母、阿公、阿嬷读起来了，拍迄个幼教、足智教，我拢做幼教啊。幼教拍拍了，你发现讲，原来你甲恁爸爸妈妈、你甲阿嬷讲的话是无共款。你为这个拍这个幼教啊，吼来练你的听的能力，顺耍是安怎？甲因讲的话拢会记起。我就甲阮爸爸妈妈、阮阿嬷的朋友吼，我就是记录了，我就捡做这一种。台语的使用，伊变成外国台词，哦，这是我的做法。来，要请。我想，那我的建议啦，因为我原本上我就是要讲这个题目，第四个就是讲，你要安怎行出来，用台语的这个写作是讲读嘛。当然，咱是为读开始嘛，为读开始。读你当然是有足侪作品通读的。其实即摆你只要有心吼，我相信。你会使找到足侪作品。只要一个台湾的店，有一个上台面店，全部拢是。哦，啊，基础的能力就是当然你爱看有影片嘛，因为最近吼、哦、社会有种气氛，敢像有个人咧反弹，讲啊，迄啥啊学界诶台语，咱拢看无安尼啦。那像种气氛，不过吼、哦，我想大家爱可能爱耐着性子一点啦。另外，我讲一个较公平的，就是讲其实咱伫学校拢无上过，拢无上过课，当然你唔知啊。啊，当然，恁囝知啊，因为恁囝，恁后一代有可能恁爱上课啊。虽然讲因只是一礼拜一点钟，唔过你连一点钟都无嘛。我们现在连小朋友，所以我们自己要加油啦。我咧想咧，就讲家己爱加油啦。因为咱过去圣公邪恶嘛，失学嘛，我们是属于母语失学一代。我头来有讲啊，我们的权利啊，我们并没有得到那些应该得到的权利。那我们是失学那一代，那我们失学那一代，我们自己。有心的人，咱应家己想一下办法来破解。以我家己的经验，你若家己会晓讲，你若家己会晓讲，我相信你，尤其你若一定会晓听，你去学拼音哦，我罗马拼音嘛是讲教会公布的，教会拼音，其实这两套足近的啦。只要一套，像头顺风讲一套，一套到尾就算。以我所知影，它的母音、子音跟调，就是它的那个声调，你这三个搞清楚，我想。足足二十四点钟应该会使吧？我的经验是四点钟尔。你拢无困咧咧学啦，伊就一天学一点啊啦，差不多半工你就是做了。对，我意思是讲，你去用业绩，比如讲你一天两点钟，啊，等两礼拜，一两礼拜，你应该你就会完全有法度啊。啊，是去上课啦，即摆外口拢上课啦，即学大概学了。就是讲你的基础的，你基础的武器，比如讲你基础爱学的是即个音标，因为你音标你若袂晓。你若哪像迄较早迄国校啊，咱是毋是开足侪时间写啵啵啵啵？你啵啵啵啵也袂晓，你后壁要讲啥物国文、国语安怎，迄拢无效嘛。所以你即摆你着记好，就是讲第一，你先甲音标这个基础工作，你要再花二十个小时左右，就是很扎实的把那二十个小时学完。学完之后呢，你这二十个小时学完之后，你几乎所有网络上的资源都你的。我较早刚开始写。小说的时阵，我无资源的，我拢有献的，迄字典拢有献的，我拢几啊本字典的献。啊，即摆有够，即摆有够方便的。即摆你喺网络顶话，你只要拍台语、华语、台语、中文拢会使，伊迄对照点就照出来。甚至迄个教育部啊，已经有啊嘛。啊，你教育部会使用华语来查台语嘛，会使用音标查华语甲台语。你只要用音标有无？你差不多音标拍咧。你全部拢查会到，啊！你嘛说拍华语查，哦，啊！你像我食饭的时候，我甲顺聪讲，我讲我上常查的是迄个台字词典，因为我有当时要知影讲，这个词是毋是最近咱家己发展出来，还是讲伫日本时代就有啊？啊！日本人哦，你当初有编迄个台字大词典，就是台语的词典，啊！伊即摆已经甲数位化啊，所以你嘛会使去查迄个啊，你也加迄个汉字。还是华语个输入了，也照台语出来，讲台语拍了，伊人伊若有诶资料也照出来。所以你即马来讲吼，以工具来讲是已经足充足啊。这个词典，我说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你当然你就是开始读嘛，读各家的，从诗开始，然后读小说也可以，散文也可以，这你得去读安尼，啊网络嘛足侪。哦，啊，你若愿意探，你咪使甲阮加顺聪联友，咪使加我联友。我即马因为已经拢互朋友 call 讲，阮个台机来甲 open， 就公开嘛。
所以阮拢直接咪 open 一寡文章伫迄个脸书，你嘛会使拍。啊，你为我，你为阮遮啊，你网络的很多资源，你得爱先学习哦，爱加拍安尼。因为这就是咱即马会使开始的啦，会使开始做。啊，你当然爱写的，你得紧写，因为啊，阮家己，我先想看。我刚才，我才拍广告。三票。我有一本杂志，台湾正常，而且我真是社长啦。啊，所以你若讲你有任何的作品，诗啊或者啥物，你开始写，哦，你一下下你台湾正常你拍的，你就来导个过来，哦。啊，我无保证，我无保证用啊。我会退稿。啊，不过我相信你若一直写，你会顶出来。哦，欢迎你，欢迎你到过来。你会当是伫笔册吼，脸书吼，笔册写，像迄个老警官律师，迄个刘进军本来是写华语的，啊，后来就慢慢咧练台文，台文了伊即摆文讯本身吼，有刊联合报的副刊有台语日常、台语日常，拢会当读。包括迄个以前咱讲廖玉慧是华语文坛的代表啊，过伊了，伊即摆嘛咧写台语，已经要出有声册啊，有声书啊，到三月、四月会出。那是看伊个字，甲看伊字，佮伊哩拢读，伊读个即个声音，安尼对照。吼，上尾讲一点就是讲，因为我为着要写做即个台语的即个推测，台语袂推测，我就问讲，为甚物我就去研究迄个英语的教材？哦，足恐怖，两礼拜就一批册出来。咱台湾英语的即个市场惊倒人，你去等下去个成品啊、地下室角啊，规桌墙全部拢是英语的。我是讲哇！台湾人这个册才多，而且咱自国校即马国校开始学到今，为什么台湾人的英语才差？呀，你要讲英语，全部用英语去讲，第一惊吓，第二讲袂出。为什么即卖囡仔吼？当然话囡仔是外口，我问足侪人讲，你会惊英语无？十个有八个惊。我就问讲为什么？伊讲重点就是咱无迄个环境，咱无迄个环境。咱无迄个环境，因为咱除非你要去迄个 Tutor ABC 啊，即个 Tutor ABC 就是用视讯，我安尼甲你讲。你敢有效？我唔知啦，我袂当我袂讲。为啥咱英语学较少摆？无迄个环境。啊，学台语有一个就是咱讲有成就感啊，吼，你会学个啊吼，较有成就感就是学台语。因咱环境菜市啊，咱虽然咱这是天龙国，市场全部拢是，市场拢在讲台语，你著甲伊加讲几句啊话，你学起来足紧的。哦，所以就是讲学台语，你会当当作你，比如讲你本地啊吼，就台语也讲去学台语话，也是讲你袂晓讲，要学台语。其实啦，你要学另外一种的语言，你为台语，也是讲客语拢会当，有迄个环境开始学，会足紧。吼、哦，所以我就是即摆上尾咱到尾啊，剩20分钟，就是讲看大家有啥物想法要来问的吼。啊，咱文讯要送吼，代表说明一下这样。各位，我想2017台北文学季哦，这样由台北市政府文化局所主办，文心杂志所承办这个活动呢，由台北文学做开场，绝对是正确选择，很快就满，然后大家这个充满这个很有热烈的讨论气氛，而且呢，各位特别关注一下胡长松老师的《台湾战线》杂志，还有郑振中老师在 SOS 这个连载的台语小说计划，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对台文学的一个开端，还有刚刚孙兄所提到的刘英娟老师在文讯专门开一个栏在讲台语小说，这是非常重要，我想这是一个很好的环境哦。那接下来20分钟可以让各位来提一些问题哦。这次主办单位做了这个很特别一个这个背包哦，就是新的。刚刚各位可能第一次看到，我也第一次看到很新的东西。还有一个赠品是这个徽章，我们系的徽章有三个徽章。那因为我们这个份数有限哦，我们开放三个问题。哎，因为时间关系，开放三个问题，好不好？那来，我已经有三个。这位先。哎，老师哦，我感觉有够精彩，比阮的学校的教授吼，拢无讲出美感，拢无讲美感。我修足好分啊，拢未晓。我感觉今仔日吼，我的那个任督二脉好像有一点打通。啊，我有一个问题吼，就是讲，这语言吼，就是讲，像老师讲迄个台语复活的人，你写成华语哦，但是你念更像毋是念讲复活的人。汉语哈。啊，伫咧教会内底复活的，伊拢念个话。哇，安尼啊！哦，啊，就是讲，我是尊重教会的上下嘛。哦，啊，那是讲安在写的时阵，吼，安在伊普通日常的对话，那是无就是用汉语吗？一
吼，安尼嘛吼，安这就是讲，其实我想讲，安尼就是讲，按看的顺，但是啊，要念的顺，计是不，嘿，不咧讲，互我的人计是无安尼咧讲嘛吼，互我，但是俺日常咧对话无安尼咧讲，啊，佫有一个就是讲，你头仔讲迄个八戒吼，八戒，我常常都想讲。安华语，我们现在很多的台语都直接从华语给它直译过来，就安讲规矩，基本上讲水果，就水果直接。啊八戒，我们八戒，我们现在台语有讲，啊你拢爱讲八戒，就是跟人家八戒啊，就是跟人家奉承啊。哦，我这种的吼，这种问题吼，我感觉讲语言当然是种环境，即满囡仔有在学一点钟，但是我感觉好多无讲解好，还好根本都无在重视。吼、哦，阿哥吼，迄、那个台语老师吼、哦，因为伊在教一点钟，阿囡仔对台语也无重视，学校也无重视，所以伊拢在维持秩序，他没有在教，那个效果非常的差。这是因为我到现场去，我冇在教台语啊，等于。所以哦，其实，爱哥，加罗还要很努力的哈、哦，谢谢。这就是讲这个语境的问题，就是使目标啦，第一就是咱要带会务员会啦，咱外来语使物件拢爱有一个，上少是咱知影要安怎讲，啊，比如讲松饼啊，松饼要安怎讲，我拢讲松饼，伊就讲松饼，啊，马卡龙的，有咱外来语也是新的语有共同的一个，咱上少咱唔知影讲，啊，你就照安尼讲，无一定是通用，无一定是标准，上少有会务员。解决这个问题，无，大家去演讲的时候，问我讲啊，灰姑娘安怎讲？对啊，即我感觉这不是我要解决的，我是要写文学，这是政府啊一个委员会。咱台湾的客委会是做啊真好，因为客家电视我做介好，因为经费是26亿，26亿啊，管委会我就唔知啊，啊，华语就免讲，咱台语是一个，咱委员无委员会是一个科员，2600万，2-3000万。啊，咱的华讲普罗话族群上少5成到70成，为什么才2000多万呢？第一爱有委员会，第二就是爱有电视台。咱电视台就讲标准的台语，我讲台语也、好也是，闽南语拢会打，普罗话拢会打。伊在讲迄八戒，其实八戒迄个土意思嘛有，台语嘛有，就是讲咱因为即摆台语上大部分就是华，唔是白阿讲，其实伊拉拢阿讲是华语话，到底腔口唔对，还是用词唔对？所以咱有一个台语的电视台，一定要有一个台语的电视台，标准的台语。你爱，你是上，这是六港区的三区，你要个标，你要个点开，就是讲，这才是正确的台语。无即摆连阮老爸，其实我去过来学较大，我感觉阮伊的阮爸爸嘛，感觉只有只事拢已经华语化。这是台语，台语上大的问题，唔是讲要消灭，是已经透染着华语腔口，伊那个腔口已经改变了。啊！你口号改变的时阵，你就讲袂清啊，这是上大。第三就是讲，迄个老师爱去你学校内，这体制爱规个正式聘任的就在家，不是讲临时的，这差足济。哦，啊，当然上尾就是讲，像法国同款，法国伊的迄个布列塔尼啊，因自国校、国中、高中拢有全布列塔尼语的迄个系统，而且你考伊的公务人员考也个，大考也考也布列塔尼。啊！伊布列塔尼语迄高中，伫法国所有高中的评鉴内面，评级内面是排伫头前，所以这是上尾目标。不过我感觉头前上重要就是要有一个电视台，因为连我家己有时阵会卖偷懒着华语嘛，伊嘛无介意做。为啥物？我听的拢是华语啊，拢会叫偷懒着啊。所以我感觉这就是未来大家爱拍拼的目标。我补充一下，即我补充一下，我先回答这个你讲迄复活这两字啊。其实我书写系统是汉字。我是主要汉字，啊，即摆阮的主张，包括台湾站正常的主张，就是出一足够的主张，就是讲，因为就是用字的部分尊重大家。啊，即摆系统就是汉字甲汉字为多数，就是讲你汉字侪有字，也是使用的，你用汉字。啊，我都用，也是讲伊个字用得伤过点的，你着用注音嘛，注的嘛，是嘛。所以，但是我家己是因为我想讲，大家汉字甲我都交流，所以我就用汉字较侪。复活这两字。是用教会汉字，你教会有迄个汉字本，他那个复活节的各话节，复活节，所以我是用伊教会迄、种写法。当然，人各话这两个音，各话这两个音是应该写各话，
所以但是这两年因为我是我这个物件跟迄个有关的，所以我直接用教会来对迄两字啊，这是安尼一个补充啊。另外就是讲，我想阮大家爱去较注重这个，当然是政治争取啊，这种种的做侪。其实我所知影就是讲啊，其实阮咧写作的人吼，都是包括作家，会使做作有限啦。我想阮咧做的就是讲尽可能，甲这个时阵的代理，因为咱真是叫濒临危险，还是讲一点危险濒危语言啊？就是讲因厝内底根本咧讲。其实是濒危语言啦、啊、哦，因为迄个联合国是定义做安尼，但是个危险的语言。那我会使做的是讲，咱尽可能会使写，有别人在写，尽可能应该这个物件留落来。咱先把迄文本留落来。咱若讲政治，咱有法度去解决一寡问题。有当时啊，伊只要卖讲啥啊，伊只要高中连科考一分了。我咧讲，迄作文考一分了。对对对。我点解我拢四个人讲，我讲你免坐啦，免免坐啦。高中联考作文一分就好，有一分叫台语读写，我台语阅读一分，起码六分嘛。高中联考六几分嘛？哦，我几分得啊？你先讲作文，我几分？几分有台语？你啊看会安怎？你莫讲天龙国，我你讲补习班拢造出来。所以你有时候你看起来很难的事情，其实你只要做的人，他敢去下一个很有创意的决定，像全国共，我认为我的想法蛮有创意的，可能台北市教育局或文化局也可以参考一下。一分，几分的？我要的不多，一分，真的啊，一分，那你一分就会扭转，就会开始扭转了、啊。要求，那我咧做是安尼啦，我咧做是讲，我真可怜，我咧在写经写，因为我拢甲阮太太讲啊，我讲你莫看我这真咧做是叫文学史料，过二十档叫做考古事业，这学科分科会转的，一次跨两科，啊，跨了，好啊，一个叫语，本来现在叫文学，过二十年叫语言考古学，好，我咧在昆曾姐，我希望卖发先，我不想分科到那里去，啊，所以大家人就是较怕病的嘛，卖让台语变做是迄、那个。语言考古学里面的那个东西啊，哦，这是我的补充嘛。期待吴当中成为下一任教育部部长，我们就有机会有分数，不会只有一分哈。来，还有提问，来。谢谢两位老师刚才的分享。先回应郑老师刚才终于有一个电视台就可以，可是现在你看 PD 就可以，可是二十几年的 PD 都要存台语的啦。可是他最近听说要打大陆市场，做一半有点像。吴老师讲，他那霹雳古代是，还有闽华语的。讲的是官的，迄个讲。这霹雳拢是华语的剧本。啊，好像是二三二。不是，他那个是商业电视台，那不一样。二十几年前，他是出台，他是最近听说要打大陆台电视台。不是，那是商业电视台。对啊，因为这个为什么要有台语电视？是佮有半教育的，半一半教育的这个功能，就是讲我。上重要啦，就是讲，即马台北市也是大都市内面，做侪家长是要甲囡仔教，问题是家己爱食头路啊，啊，伊林某无一定会晓讲啊，啊，要安怎？伊就囥伊遐互看台语电视台就好啊。即做事实，为什么囡仔才会讲华语？足简单嘞，囡仔迄个卡通，卡通甲囡仔的这部，你全只要有开始有全台语的，我无这部袂当强迫啦，就是讲，我希望囡仔会晓讲，更淡哦，伊遐又讲安写写着啊。啊，即摆有，不过做啊歹找，而且嘛无介理想。这是一个足重要点，为囡仔开始，这个是上重要。来，谢谢。我讲我问的是讲，可能刚刚郑老师有解释过，因为就是从吴老师讲说，之前有失学专制，所以台语被打压过。那我之前听一个诗人讲说，如果新的，太就是以前政权还没有转变的时候，先。地下电台专门在修那个阵营的时候，他全部讲台语的，可是他讲到比较新的名字，比如说太空梭啊、网际网、录音科内，那是在转成国语。是啊，是啊，是啊。所以说，这一段不晓得杨老师还是问他，给他成立一个委员会呢？这其实这拢无难啊，这主要就是这种主管的导致嘛。你讲，比如讲，你所有的语言拢有一挂新的名词的，一直去吧。你比如说你发起嘛，同款啦，你发起有那个法兰西学会嘛，他就是不断在处理新名词啊。你只要有资源的话，
你一样也是一个台语学会或是一个什么样的机构，你去聘一下专员，专门去处理这個，你所有的你包括所有的学习甲运用，你拢去 reference， 拢去参考这个协会所制定出来的新的名词，大家都有一个根据，这都是拢爱钱，拢爱资源，所以这也是参考的法国啊，日本的做法，日本嘛是安尼，所以它那个新名词不断的新的 internet 那些所有新的科技名词。建筑的名词、土木、农业，全部拢会使用对吧？所以这个物件只要是制定的 ，OK 啊嘛。你当然你打在制定的过程一定会，大家意见稍微无同，可以慢慢，你只要主管的投入去管理，去设定，我想这会进步。可以再多提出一个问题啊，哪一位？举手。老师好，因为你头拄仔鼓励大家人去创作嘛，吼。啊，不过两位老师是因为对华语写了有名，所以恁的出版的物件应该是无问题。啊，不过咱今开始要练写，啊，出路，起码有可能去投稿。投稿像吴老师这边只有家己投资，啊，金安遐个有海安，啊，搁咱李刚桥叫黄宝。大多数是超车的尔，较有名，较知影的。啊，才去投的时阵，像老头讲，还佫有台选的制度。啊，毋过即摆发觉讲，足侪拢是无稿费的。啊，写这条路，在恁来看法，对这无名的，要安怎开始有法度可以嘴空的吧？第一啦，吼，就是讲，即马做滴文学奖啊，文学奖高雄啊，大教啊，那台南嘛有吼，教育部的嘛有，你会当先为遮开始写，因为为啥物？其实要写作的人是有够侪，也别人够侪，啊，你是不是到迄个坎站？你是程度有够，其实你嘛是爱经过这个比赛，所以我讲高雄大教文学。像伊拢去做评审嘛，所以就是你会当，伊拢是看全国的。啊，其实做侪台语文学奖愈来愈侪，教育部你也是教册，也是咱学生拢有这个母语的这个奖。哦，你会当先去试看你的深浅，你有钓过啊？那个陈老师，我最近听的消息，新北市今年开始要取消老师的那个文学奖。哦，唔是讲教育部的，教育部的有啊。教育部的。大家人要唱无法度啊，对关系才有法度啊。对，我是讲你已经就开始要无啊。这我感觉就是讲，任何的无论是对一种的文学，拢是一个做残忍的过程啦。你想要写，甲你要变作家，其实是一张差刀笑是够差种。你啊一直写，是阮写嘛，毋是拄开始就有知名度，我就坐遮。拄开始嘛是，我你会记迄像 PC 风无？必须用有一个新闻台，你写打迄文章啊！我有一届伫迄打一首诗，打一首诗是有一个人引，我就足欢喜个。而且讲无人看，点的人可能是几十个人，有一个人讲这诗写甲平板，我就感动甲要流目屎。你是为这个，你看，这叫做卑微，这种做可怜情境起来。所以任何写作唔是较简单的代志。好，不过即马无同款啊，即马人人拢是作家，为啥物？网络啊。拢有网络啊，所以为平常开始写，教大家一个撇步，逐天写，日平常写，逐天日平常写，就是练笔。练到一个坎站，有人看到，甲你讨论的时阵，你就知影讲你是变哪写。好、哦，所以我感觉就是讲，这就是爱你要练一个功夫啊，你嘛是爱一直练，一直练，十八当人气在咧吹了，所以。继续拍拼吼，你若是啥物作品，你也当直接 pass 给我，吼、哦，我互你一寡建议吼，也是讲我中心。我已经来投稿了啊！我先讲一个，做作家嘴干迄个捌饱过，做作家嘴干拢无饱。我想是安尼，因为过去我用华语咧写小说时阵吼，我小说可以写作版，代表讲伊在卖完嘛，啊，毋过。可能是外在环境的因素啦，我头拄也讲啊，就足侪环境原因，所以我自来开始用台语写以后，找无一本卖完的，这是足残酷的现实啊！但是嘛是想那边来投入，想那宁可去舍弃
很多华语的读者，那当然是我们觉得这个东西重要啊，就是说总该又有人下去做这个内容嘛、啊，所以这个习惯呢，有种坦白讲啊，一种结晶，我最近干嘛呢啦？就感觉讲我若无做，我无上来做，诶，这种迄种啊，所以作者杂志嘛是用这个理念在办的，伊讲它不是一个它有办法去盈利的那种刊物，它没办法，意思说它基本上就是一种运动性质的刊物，所以。他那个运动性质刊物，他是真的付不起稿费，因为他能够出刊就已经很了不起了。他光印出来那个印刷费都已经快出不起了，所以变成大家在下作呀，变成比较有一个运动性质。但是我不管这些工具的运动性质，就是应该是常态，它不正常。外公也不正常，它比较正常是说，它应该要变成一个可以像华语文学或怎么样，它是一个可以良好运作的一个文创产业。哦，它可以像是这样的一个机制，但是我们最好的一个目标，所以这你开始顺从的讲讲啊，卡苏里那有一个公共的哦，台湾单一电视台为主啊，这个物件是，伊开始有一挂出笼，伊讲你若去讲会发，可能还有迄个物件，因为你有迄个物件的时阵，伊刚开始会使有市场，有媒体，伊会使去运作种种，所以是安那伊头仔讲的，迄其实我拢长久在讨论的物件。就是讲，你有地，你有一个委员会，有公家的主管，会使投入地。就是讲，电视台你有舞台，你有足够的舞台，哦，你有迄个台语的文艺有舞台，哦，伊这甲别个无同，伊别个迄是上少，伊迄是考虑的是伊要地的或者伊人啊相关的物件。但是你若总是一个公共的这个台湾台语电视台，类似这种的物件出来的时阵，你写作的人，哦，你读册啦，你读台语的啦，你来出路用啊？你原播的字幕你拢爱反映的？你想看卖一天二四点钟遐节目拢爱翻做台语的时阵，你爱偌济人投入？爱写对无？爱主持互相访问各种的节目，逐支电影全部拢甲拍台语字幕，逐支好莱坞片你拢爱拍台语字幕，你有法度无？你有法度？你要知迄个商业性？你靠我都开出来，你还要创造出来那些环境的啊！啊，伫迄进前，我刚会使讲，阮今嘛是咧做 before 考古学之前的，吼，台语变成考古学之前的那个，要甲维持掉的安尼。进的是咧做这物件啊。差不多，我的看法就是安尼啊。但你目前来讲，经济拢，我刚会使来讲，我无法度甲你用这种物件甲你写。我之前做过联合文学的主编啦，联合文学的主编啦。咱台湾的作家真正要靠这专辑啊，可能甲蒋勋教授，你讲的啊，王文华、何文勇，足少的啦。讲实际，你问迄个方总，靠文学为生的足少的，唔是台湾哦，日本嘛是哦。日本大概作家是村上春，迄是已经有知名度的，人家请阿久。美国嘛是，澳洲全部拢是。所以作家这袂当比如讲一般的行业，袂当安尼比如吼。但唔单是台湾啦，足侪全世界先进的国家，你差不多一千个作家有一个，我都靠这专辑都袂歹啊。啊，这是社会的现实。不过你甲当作一种兴趣、新鲜的代志来做，也是种传承的物件。你著一工读。一个今日学着八格，然后就感觉足快乐个啦。哦，你好讲啥物？即我无听过，嘴腔袂，我嘛无听过啊。其实我嘛伫学啊，我咧学着即个感觉惊足欢喜。嘴腔会八，过来就是讲，因为阮即摆就是会当做就会当做，尽量拍即个基础。未来安怎发展？其实，咱我想讲一个吼，报一个明白，无一定是你啦。包括即摆已经来有人要找我写台语个歌词。为啥物？有法度用台语来写，无来写歌词啦。少年辈的，我话算中班的啦，无算啥，已经无讲足济。哦，这是第一点，歌词，歌词是一个足重要的一个。台语歌市场大吧？为啥物台语歌拢无成长？因为市场太大，大家想要进步。哦，这是台语歌。啊，以后的戏剧啊，戏剧是爱足济用台语来写，尤其咱八点档。为啥物八点档拢较歹？因为拢用华语来写。啊，过来未来啊，吼，即我感觉台语委员会早晚会成立，甲电视台早晚会成立，伊敢需要人才。啊，你迄时阵较做敢袂赴啊？所以你即摆就爱开始两早做准备，吼、哦，两早做准备。你即摆莫当作一个事业，讲哦，未来我一定会变做像方文山吼、哦，方文山迄种人，啊是像迄林秋离即种的，啊是迄、那个即摆上
上贵的是舞雄，舞雄听过无？舞雄一条歌，诶、欸，袂少，诶、欸，袂少钱。红酒我袂当讲吼，叫录音吼，舞雄哦，即卖就当台语彭文山吼，袂歹。哦，歌词迄句，意思就是讲，上尾一点就是讲，语言平等啊，咱袂当讲伫遮讲啊，华语歹啊，英语歹，毋是，所有语言拢共款。华语有啥？台语也是讲好老话有啥？就爱有客语，即卖哩，当年做甲真好，原住民嘛哩做好，因只有原住民小学、原住民部落对面，所以啊，我感觉咱台语以前较有，即卖因为这观念变败落来，咱就爱东山再起吼，来起苦吼，希望大家吼。有趣味、有兴趣吼，来加入迄个正常诶面册，看即个国外诶人，也是加入我诶面册。郑顺聪吼，郑顺聪，也是来订即个免钱拢免钱。啊，你也感觉未歹，两件有一点啊，五十块也是一千块吼。带书也搞火气吼，感谢大家。正常要讲。我最后讲诶是讲，嘛是希望大家会使来订阮台湾正线。来投稿。我有订吗？嘛，我想。上主要大家拢提笔起来写啦，去参加县市的论坛奖，我想迄是足好的所在，进各县市进上侪资源伫遐，啊所以大家拢，我想为即卖有资源伫遐，啊大家，哎我想今仔看在场遮侪人，我嘛真感动哦，啊所以代表讲大家有关心，啊见大家有关心来讲，我想咱大家就做伙拍拼，我咧讲的话就到这，多谢，谢谢，谢谢，我们非常的精彩，我想各位我们。想办法让两位小师书再版，好不好？对于是那个复活的人这本书，这样讲好像很心酸。不过应该要支持啦，用各种方式支持台湾文学创作。那也跟各位提醒两件事：第一件事呢，各位如果有在当初有这个通过线上的方式报名这个活动，请务必到前面去签到，好不好？因为最近有一个机制，如果说你三次以上报名没有来的话，我们就不能报名。这样我想是个公平嘛，让大家都有机会。第二点，预告一下啊，因为两位老师讲的非常精彩，开始我们的台北文学季的阅读讲座的第二场。会在下个礼拜六3月11号的下午2点，在济州湾文学森林这边很近，红安街107号，这个走路也不会太远哈、哦。那这边举办，会有另外一个主题，会有两位哦，世代落差非常大的，一个是诗人杨哲，一个是年轻的散文家哦，1990出生的杨杰来对谈。然后主持人是骆以军哦，这个也是很精彩哦，有台语有华语，我们是非常丰富的台北文学季。那这是由台北市政府文化局所主办、文明杂志社所承办的活动，欢迎各位继续参加跟追踪，谢谢大家。